exhale。一场精彩的对决即将引爆。首届举办于2004年哦，已经举办超过20年的慈晖杯呢，我们本届吸引了将近240位选手报名啊，我们的场面一届比一届盛大，然后主办单位啊、选手的水准呢，也都是逐年在提升。所以今天我们在新店区大丰国小啊，经过这个上午3轮的较量，现在选手们用完午餐之后呢，消化一下。然后准备下午的脑力激荡，我们要展开的是第4轮的较量。好，在主播台方面呢，依旧是由我董静乔以及整个台亚卫星的团队，以及这个我们中华民国西洋棋协会的教练岳微博教练，为大家持续带来下午的奖评。教练午安，午安，各位观众午安。对，我们刚才在这个上午的比赛看到，其实这一次选手们来参加，我感觉除了是用这个脑力。在较量之外，其实也算是一个西洋棋整个 community 整个社群的大家的一个齐聚啊。刚才在场边还看到有这个同学生日，然后加上买了蛋糕来，大家一起来吃，这个气氛相当不错。刚刚主播讲得好，早上是脑力，下午的话是脑力，再加体力，因为是一天的比赛，是没错，精神一定要好。是的。通常我们进入到下午的比赛啊，这个专注度。要怎么样在吃完午餐，尤其是当你刚吃完午饭，你整个养分都跑到胃里的时候，头脑比较容易空的时候，要怎么样小心？一般下棋的时候累的话，就是起来站一站，可以起来，然后看看人家的局面，是去用泼一个冷水洗洗脸，这些都可以的。对，精神不好的话，很容易晃神，那就很难下得好了。好，下午回来我们的第1场比赛啊，依旧看到陈永豪他在这一轮较量呢是执黑方，而他的白棋的对手是吴德峰。好，那我们这边看到一个世界排名第1的开局，西西里奈多夫哦，奈多夫是一个波兰的特级大师，从小就去了阿根廷，然后代表无数次的代表阿根廷的奥赛啊，就是奥林匹克团体赛。这个开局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西西里奈多夫哦，白方走E4，黑方走C5。我们再看一遍，很快。好，来E4 C5，马 F3 D6 D4，这都是正谱哈。兵吃马吃，跳马抓兵，跳马守兵，然后 A6。这个就叫西西里奈多夫。这个就是黑方准备要开始反击后翼了哈，后翼从 B5啊，象 B7来反攻这个白方的重心。好，那我们就先走几步，象D3，好像走E6，然后它短一位，象E7，象G5，马 C6，它马吃马，对不对？马吃，兵吃，然后后到 F3哦。我不确定顺序是不是这个，但是关键的局面出现了。好，比起前3轮，这回合很快就凶了。对，短兵相接，一下就开打了。因为几乎全部都是谱，双方在背谱。好，这边的话，等一下，好像他是用象后 F3 象，然后吃，好像是这样子，然后短一位。好，我们看看对不对？我们给观众一点时间看一看这个局面。好，要研究棋、观察一盘棋呢，我们局面也要先看得很清楚。来，我们先看看子的位置放的对不对。对的话，我们就开始来真正的来讲解了。好，那这边发生什么事呢？我们看一下，白方有比较多的空间，E4兵压的比较高。双方对比一下，都有双象。好，局面黑方、白方都有弹性，尤其是黑方有这个D5，将来可以冲。好，白方走G3，后 G3。好，各位，这个威胁什么？你们看一下，他的后跑到黑王的前面。对，虽然前面还有这2个子，但是这个随时要注意哦。比如说，我来一个象 H6，你们看，
马上就是威胁要杀棋了哈，这个马上就是威胁要杀棋了。当然，黑方还有很多方法可以防守啦，比如说马 F、马E8去守，或者甚至马 H5去抓后，这个都有哈。但是这个稍微要注意一下。好，那我相信这边他们速度应该要慢下来了。刚刚真的是下得很快，对，真的是下得很因为就快。像岳教练说的，就是背谱式的方式。刚刚是用背谱的方式，所以可以下得快，几乎是不会有错的。对，就是教科书级别的下法。是，我们讲百科全书，我们叫它 encyclopedia。对，好，现在陈永豪进到思考模式。那我们也利用这个空闲，刚刚教练有跟我们提到，这个是一个西西里开局的一个算是变形吗？对，一个变化，一个变化。对，然后那位大师Miguel Najdorf， 他叫 Najdorf 是波兰的选手，波兰选手1911现在已经不在了啦，他是1911年出生的，代表波兰，然后很年轻就是跑到阿根廷去了，然后在那边参加无数的比赛，也拿过好多次这个阿根廷的冠军，然后他把这个变化就是下的非常有名，然后成绩非常的好，就是按照他这个。西西里这套思路哈，然后 A6， 对，这个是我个人也是下这个开局，我也是下这个下这个开局，对，我在网络上要是下或是跟别人练棋的话，我也是喜欢下这个西西里。你觉得这一套体系下起来是在 mindset 上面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模式？没有时间做防守，没有时间，只能用反攻的方式。OK， 白方进攻，黑方不要防的话，你速度就慢下来了。所以在时间上也是给人家一个，可以给他 tempo， 给他一个时间来攻我们。No， 我们这个应该是要反攻的棋，这就是要走得很凶这个棋。我们看嘛，哪里不一样？白方没有 D4， 黑方没有 C5 兵，所以黑方照理讲都是从后翼来攻击，黑方来讲都是从后翼来攻击，这样子。但是我看了，已经对了一个兵，然后对2个棋子，我们看看这个棋谁好一点。这个可能还不一定，这个棋还不一定。对，因为双方的子其实出的都算还蛮轻松的，还蛮不错的，位置都没有卡的啊，也不会有一个子被挡住啊，或是会太被动啊，这样你可以。我们看一下我们所谓讲的这个西洋棋的棋子哈，我们王跟兵先不要去想它啊，王跟兵我们假设不算子，好不好？我们就看这个黑方的5个子，你看这个车的威力，这个车的下法大概就是这些线，你看到这些我圈起来的。象的话很明显就是在攻击这个，后的话，皇后的话就是准备到时候反攻，看看是直线还是这个斜线。那这匹马现在被抓。最自然的就是跳回来，当然也有其他的 G6 去保，但这样的话，把这个黑格的格子漏开，这样不太好哈。所以回来反抓，那对方也下得非常的快，对，直接做一个后撤。对，那为什么要走到后 H3 呢？看一下这2个子，看一下这2个子的配合度，他们。是在 H7 的，就是要杀王的棋。对，当然没有到那么快了哈，但是这个将来还是有危险。是，所以这个点，对，所以这边上了一个1-5兵，1-5兵，对，赶快堵住，让这个象不要发挥作用啊，把这个象先把它的路线封死，堵住，先堵住是。那这样子的话，这个车可能就有这个线路了，到时候有这个线路了。对，好，他把我们继续看。好，白方把最后一个子，把双车调到中间来做一个调度。好，那看看黑方这边有什么棋可以走。对，这盘棋，跟陈永豪的前3盘棋就有一点不一样了，有一点不一样了。这个棋要赢就非常不容易了。按照局面来讲的话，要赢的话不太容易，因为我们要赢棋的话，其实我们要有优势，我们要有优点哈，就是。要有进攻的这个现象啊，进攻的机会，你要造成对方犯错啊，对方要弱点露出来。那现在还太早，对，还看不出来什么。双方现在在这个开放的战场在持续的厮杀，是对。陈永豪选手在上午的赛事分别交手了来自菲律宾的 Darwin， 还有杨宗儒等等现在在下午遇到了
吴德峰，来自淡江大学。事实上，淡江大学在本届的词汇杯也是报名了6位选手在公开组，是，人才济济哦。之前的很多的比赛也会有一个大专组。大专组，那我们这个词汇杯的比赛，我们没有大专组，但是我们多了一个家长组是，对，也是鼓励家长在带小朋友来下棋之余他们自己也可以有一个体验一下，没错，对，这样亲子关系可以透过西洋棋变得更融洽。是，好，马跳到第5个，第5，好，要做决定了，吃这匹马要用马吃还是用象吃？是逼表态哈。因为这匹马有在攻击这个皇后，是，对，好，选择用象，好，他用象吃，他要保持这个马保持马在 F6 守 H6，好，那就象吃，那兵吃，好，开了哦，这个是不是开了？好，那黑方选手要稍微注意一下，看一下有没有观察暂时还打不进来，但是。可能有这个计划摆放把王好，他串住，他用串住的方式。没有，这边换我看，他走后这边跟他换后，是，他要跟他换后，他不跟他换，他走，对他后闪开4，对，好，那白方有一点攻王的机会哦。对，目前对 H7的威胁还在。看一下这2个子，对，所以这个马更重要了，这个马更重要。你看，没有这匹马。黑方就杀进来了，白方就杀进来了，杀黑方。对，等一下这个计划也会实现，是因为现在迟早的。陈永豪的那个马现在还有一个后方还有一个兵在帮他生根，但是就是看德峰这边可不可以调出更多的人来威胁马的这个 F6的点哦。是，这边的话，对他走 H6，好，直接解决这个。H7的问题因为就不会有这个象跟这个皇后跟这个象打 H7点这个点。好车台上来了，对后我不知道怎么样，这个对后不知道可不可以。可是对后的话，那就是要下残局了，对，这个就要有耐心了。那等一下又要看更刺激的，真的，因为对后的话几乎是强迫的，比如说。我把后走过来，你看我要吃车杀，我要吃车，还有吃后，那你这个后应该没有对，一定要吃，到时候是吃，然后这个局面大概变这样子。是，那突然这个下法的模式有可能不太一样了，因为没有后的话要攻击对方没那么容易，那就是要进攻选择就会少了很多。是，所以就要下残局。对后了，这边邀请来换后，对后，对。也只能对后了，这里。好，白皇后必须要把黑皇后敲掉之后，牺牲掉马去吃它，然后双方进入到都没有皇后的阶段。那这盘棋的刺激的地方是看，我们等一下看是黑方的马厉害，还是白方的白格象厉害？因为这个2个是不均等的子。车的话，双方的2个车其实都差不多，只要有开放线一对调不会有问题。但是象跟马，我们等一下看看。对，好，对调了，一个用马，一个用象看是谁比较能够发挥这个棋子的威力。好，这边城堡上来抓一下马，给压力。对，好，这边要讲一讲，要是从 F。我要是从 F 来保这个马，可以怎么样？对不对？这个就不能被吃了。可是会不会有小战术呢？吃，然后再吃。突然白方就赚了一个兵 ，OK？ 白方赚了一个兵。好，所以这边最稳一点就是走马，来抓这个兵。但是抓这个兵也有它的风险哦。你吃了这个兵以后，突然象1-4，是不是出现问题了？所以这个兵我们讲有毒，对，不要随便乱吃，这个兵有毒，不要乱吃。是，我平常他选择了先把城堡开过来，今天假如，等一下这边退马，然后我看黑方走什么黑方补一个后门白方补了后门 ，OK， 好，开车，开这个车的大概的意义就是说，这个象要是不在这边的话，车就可以把这个兵吃掉。
所以这步棋威胁还蛮大的。因为我是强迫的把你的象抓走，是你没有地方逃，除了后退之外，哦，除了那个后退这边之外，你可以发觉没有地方可以逃，都不能吃，所以要做一个处理。对，他选择先深入了，他走这里，把象开到了 F5 抓车。好，那这个车已经好不容易占了一条 C 线，我为什么要让开呢？对不对？你让开的话，等于是突然白方占领了。好，那我们这边就占 C5 这个格子上去，刚好后方还有一个小兵帮他深耕一下。对，然后直接威胁吃这个兵。他怎么防呢？好，他用反抓的方式。好，这边要想一想了，我要守还是我要吃？你看，他们在用这个西西里奶豆腐的这个 strategy 啊，这个策略，我不用防守，被动的防守，我是用反攻的办法。时间上9分钟、8分钟还 OK。好，他是先选择防守，我不吃，但是吃这个兵，各位看一下有没有毒这个兵，有没有毒？你吃，我吃，马在吃，马在这边哦，两个车不在喽，然后啪，有没有这个问题？串住的问题？对。好，所以这边要想一想。这第5格非常陷阱重重啊！这边是的，这边他走了 F3，然后 G6，好，这个象先被赶走，这个象没有办法保持在这条斜线。我们讲这个 G4、C8的斜线了，没办法了，因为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话会被赶走，或是甚至被对调。E6的话本身不行，兵会吃；D7的话也不行，马会吃。那 C8当然也不行，双车都可以吃，所以他这个象可能就只能后退了，只能后退了。好，这个先箭头没关系哈。需要给德峰思考一下哦，后退要退多深，然后包含之后他现在的攻击主力也就是靠前方的这个 F5象了，所以要怎么来策划？双方的2个城堡车都还在，然后就是象跟马在做杀伤力这样子。是，对。但目前看起来陈永豪的马站住的点比较多。刚刚我想的，他用反攻的方式，他邀请你的城堡，再用反攻的方式，是，然后准备一个陷阱，就是刚刚我说的，可不可以吃这个？吃，看哦，吃，同时抓马，马没有跟，然后车也没有跟，车跟马都没有保护，这个局面应该就是白胜4了，白赢了，会多一个子。动马你就掉车，不动马就掉马，所以这里跑到一个我们讲的关键的局面。好，我们看一下，不能有失误，这里，必须要走最好的。我们看看最好的是什么？这个计划吗？这个计划吗？GC4，然后再吃这个兵吗？因为反抓的话，这边应该没有。因为我现在吃你的车，你要怎么反抓我，吃我更高分的？没有，所以这边可能这个车可能要动一下了。看看要去哪里，思考一下，要看要去哪里了。关键的一手，不然的话就直接退到 C7吧，也是可以。C7也是可以，保留战力哈。对 ，C7其实搞不好也是唯的一步啊，因为你不能吃嘛，对不对？你看，象是守住这里，这边的话，G 控制 C3格嘛，不然 C4，不然 C7，大概也只有这个2步棋了。我们等一下看看这里。好，这是局面性的一步。对，这个很关键。关键。那这盘棋目前
子力来讲是均等的、均势的，没有人多。我看刚刚还有皱眉头一下。对，因为比起前3轮的选，哦，看他，好哦，他选择往前，可以。对，好，想来抓。对，继续对城堡做攻击哦。吃这个兵应该只能吃吧，已经吃了。好，这个棋还要小心，双方都还要小心，因为你们可以看到这个象在攻击这个兵。今天假如这个车不在防守这个兵的情况下的话，比如说我走开的话，会有一个象吃这个兵的可能。对，因为你这个是被牵制，各位看一下，被牵制。兵不能吃兵的话，对因为这个局是就串住掉了对，所以这个棋，但是暂时我们看到的黑方赚了一个兵。暂时赚一个兵。对，时间上，黑方剩下5分钟，然后白方大概7分钟，大概2分钟的小优势。白方占优势，对是。但德峰这一手也是想了许久哈。好，时间1分1掉在流失，现在还剩下6分45秒。脑筋在飞速的运转，各种的可能性。看看这个黑方白方该怎么下。黑方的话就是先保留多这个兵，这个很重要。我要稳下来这个局面，因为我现在多一个兵了。但是你说现在是不是有稳下来呢？可能还没有，因为你这个车有可能会被抓走，哦，有可能会被对方的这个兵抓走。那这个车大概也只能跑到深入了哈。对，只能也跑到这边去守这个兵了。因为你这边比如说我抓你，然后你跑开的话，就是我刚刚我说的吃了。你看，我就吃了这个兵，那大家会觉得，诶，为什么可以吃这个兵？那兵不是能吃吗？那可是车吃车啊 ，A 线，白胜，A 线就门户大开了。对，好，想了许久，这样子陈永豪的时间优势又拉回来了。拉回来了，对。39，好，双方现在都是5分39，他选择占一条线，他选择做好。还是一样，请问这个兵看的好像可以吃，但可不可以吃？现在吃有什么不一样？你看他吃了，现在吃有什么不一样？你串我，你抓我，可是我可以吃车。好，他吃了。好，等一下，想吃，然后他跑到第6线。好 ，OK， 这样的局面。这个兵，第6兵被威胁，同时还威胁马。对，吃完这个兵以后就要吃马了，没有错。这个兵能不能救呢？你要救这个兵的话，你变成可能要下这步棋了。对，但是这个兵就掉了。所以你看，这个白方虽然先掉一个兵，但是把这个车闯到这个第6线，黑方的、白方的第6线，黑方的第3线。现在这个白方的这个城堡确实像一个很麻烦的刺客埋伏在你家里面，随时都限制住你的这个棋路。但因为只剩下马，然后陈永豪的2个车又分别在第1线跟他的第4线哦。刚刚手伸出去又拉回来了。还在思考一下。对。最主要这种局面就是先不要犯明显的失误。你今天你的优势是一个兵，
你最坏的打算兵被吃回去，局面还是差不多，但你不可以掉子啊，掉子是最严重的。他已经想到什么了？来抓车，好抓车，暂时不给你吃，对，暂时不给你吃这个，因为我这边抓5分，好，我这边抓5分，那要动车，看看这个车会去哪里。好，他找到 C4 点，他找到这个 C4 点跟这匹马，这匹马只要调到 C4 的话，就能保护这个兵。那假如被对调的话呢？那我的这个车可以吃回来，然后反抓 C2 兵，因为你象不在这边 ，C2 的兵就弱了一些。所以我们看看这边，决定了，他把城堡往前移上来，好，他上来。这个马迟早等一下要跳开的啊，因为等一下很自然而然的就被抓了。好，看看正好这边怎么样？因为现在是这个兵跟这个兵，这个兵现在是虽然是守住的，但是我先要赚这个兵。好，开始很紧张了。对，3分钟、4分钟。好，他是用他上去串住的方式，他不动嘛，串住的方式，对。那这个车有根啊，这个很重要，车有根。那就算闪象的话，至少有一个保护啦，不会被抽，对，不会被抽。那暂时车D4的好处是牵制这个象，这个象目前没有好地方可以动，一动的话，车就把车吃掉了。这里，对，所以他就准备限制在那个位置了。看看会不会走王 F2抓马。对，先把那个马给逼迫掉，看一下刚手是想要去动，是王 F2抓吗？还是什么？我们看一下。然后这个车的作用，除了串住之外，也做了一个保护。时间上2位选手大概都还剩下3分钟了，对，3分多好的时间。好，反抓马，对， ，OK， 抓马左边一格。好，这个马怎么办？好，就是刚刚说的马 C4 格。好，我守住了，吃不吃这个兵？你要吃的话，那你就要把我的马吃掉了，换掉了，然后我就再吃回来，就可能用车吃回来，或是用兵吃回来，因为兵吃回来的好处是车暂时还是需要守住这个兵。大家都在拼，为了一个兵。但是输赢呢，很可能就是这个兵，真的不要觉得小兵好像都是炮灰哈，到关键时刻是拿来分数越来越高，牵制用的时候很重要。兵啊，你们不要看，虽然是1分一开始，大家知道西洋棋规则，兵冲到底线会怎么样？有个兵生变，好，残局，车兵残局，兵吃为了要保那个兵，好，陈永豪这边。陈永豪这边有2个兵的优势哦，好，2个兵的优势。双方现在出了大子，好，扣掉国王之后，好抓，要抓这个黑城堡。抓的话，好，那这个兵可能就掉了，这个兵就掉了，刚好这个车会吃，他先将，对，送上去将军，将军躲到 H2，来 H2，好，那这个兵为什么我们讲掉呢？因为车吃 C4，请问，黑方要怎么守这个兵？这个王呢，距离太远了啊，这个王现在派不到用场。这个车呢，没办法守这个兵，你看一下这个兵，所以他只能用反抓的方式啊。好，他冲了，只是冲的话，这个兵就掉了。会吃这个兵吗？不吃的话，我可能也不让你吃了将来。但是迟早这个车还是会吃掉这个兵的，所以黑方这里不能贪心哦。下棋也不要太贪心啊！我的局面要好啊，我要多子，对，我便宜都想占到。对我什么兵我都要保留，不要这样子，我们就吃对方危险的兵、重要的兵，没有用的兵我们可以不要吃。
好，那我们看看关键这个兵会不会被吃掉？2分钟了，等一下我们会看闪电棋模式哈，已经要进到闪电棋模式了，就是手会啪啪啪啪，赶快下按中，现在脑中吃了。对，来这边发动攻好，击，看他走什么？他走 C3，对，可能想到吃这个兵。好，各吃一个。好，第7线。这个棋要赢，可能还是没那么容易。车兵残局理论很多了哦，车兵残局。双方现在扣掉国王，都还剩下2个车。然后白方的一个车已经在第7线了，马上白方要第2个车闯到第7线了。2个车在第7线威力是非常强大哦，很有机会杀王的哦，因为1个车可能已经很厉害了，那你不用去想2个车有多厉害。好，这边又是一个关键的局面哦，剩下1分钟多了。来，会不会像叶教练说进入闪电战模式？这边只能推一个兵，冲这个，冲 A 兵。好，我刚刚看到了 ，GA6 G， 这边卡住了。好，这边应该是这个。好，他2个白车都到2个车7线了，到这边，那我就1个车守住。好，那个守住，他把车拉过来，意思就是说我吃一个，你吃一个。威胁低线的兵，双方要互换吗？但是这个局面，因为黑方多1个兵，所以黑方输掉的机会很小。这个棋黑方照理讲不会输，好，但是要赢可能有点难度，因为毕竟好，他决定交换吃，好，那这个等一下一走，这个兵就掉了。他要想到这一点，和棋机会非常大了。好，他先走这个，那我再交换1个兵。什么交换这个兵呢？这个跟这个再交换。好，他吃了，那我也吃，进入到换兵的模式了。现在这个兵要保留，黑方还有一点赢的机会。不保留的话，双方可能会伸出来握手和棋了。这个兵还不会掉哦，各位，这个兵还是不会掉，因为有这步棋。你2个车抓我，我2个车互相一个上一个下可以守。好，他又跑到第7线，想尝试再来做扰乱一下，最后的机会。2个1分钟21秒，要进到1分钟之内了。对，1分钟之内啊，60秒决胜负，关键60秒的时刻到了。我相信陈彦豪这时候还是想要赢，他毕竟多1个兵。是。但是时间开始紧了。好，他冲这个，冲一个 H 线的兵。好，这个车暂时不动，暂时不动。对，因为我2个车闯到第7线，你的车还是要回来，所以我可以暂时不动。是，保在那个位置是理想的。好，去抓这个兵。这个兵掉的话，可能就和棋了，除非双方要拍时间。好，他就赶快过去。好，我给你吃这个兵，但是这回换我要把2个车闯到第7线，然后来反攻你的王了。看看，白方要怎么做？好，时间上40几秒对30几秒了，太刺激了吧！好，要不要把2个车闯到第7线？可以闯，可以闯。闯进去的话，这个兵应该是死掉的。闯了，这个兵死掉了，没有办法救了。但是问题是，这个王也要稍微小心一点。但是直接杀的话，应该是没有，因为这2个子是直得很的。要是有个黑格象或是一个马，就更危险了哈。好，下来。好，他2个车闯到第7线，那我先吃王过来。好，多2个兵的优势了。好，现在要他把他冲下来叫将军，他将，
现在黑方要做的就是把一个车对掉，把一个车对掉的话，黑方的赢棋的机会就大了很多。因为白方的2个车现在是在威胁这个 F 棋，所以能对掉一个车的话，黑方赢的机会就非常的大。就看看黑方怎么把它对掉。好，他先将过来，好，他又打这个，他打这个，对，然后这个兵有毒，这个有毒，不能吃。好，他将，那往上去，好，车过来。好，看用哪一个吃，他用这个吃过来，将过来，我们这个速度要快一点，不然真的会跟不上。跟不上他们的手哈。对对对，现在很快。好，不能重复。好，又吃一个兵。是哇。好，又吃一个兵。好，好，将这边也下去做一个压迫。F6吧。好，F6。走斜。车将吗？车将吗？车 A6将吗？车 A6 拉上来将军。好，那王就安全了。嗯。KG5。顺便把安全了，再吃一个兵，顺便继续追着将。对。去哪里？好，躲起来。躲起来。再将，再过来，再下来，这个好将过来，再将赚一点时间是吗？将冲 F5，将这里哇，将要杀棋了，要杀棋了，2步杀，这边2步杀，好，有没有1步杀？各位看一下，杀棋握手。精彩哇！哦，精彩精彩精彩！最后这个看着目不转睛，然后密集的追杀，是哇，精彩精彩精彩！哇，这个形状好帅哦！你看这个形状，这个形状，哇，这盘棋从前面的这样子互相的逼迫，然后到最后闪电战哦，双方在脑里不断的在计算说我要怎么跟你换兵，我要怎么来降杀。教练帮我们讲评一下，你觉得刚才最关键的地方发生在哪里？好，那我们看到这盘棋的话，好，我们把它调回去一下哈。开局的话，大家都在走谱，所以大家都没有花时间。这个应该大家双方的那个选手的印象都很深刻哈。好，这边都没有什么问题。出子，这边是我看后 F3吧。等一下吃，我看吃，好，我这边要打开一下这个 notation 哈，我刚刚走的，看一下这边，刚刚在这个局面这边都很正常哈，双方都出子，这边他走了马 H5，这边好，陈建豪走了一个第一个强迫性的对子哈，这个跟这个被互相要吃，所以就只有吃，好，继续下，这边都没有问题。好，这边吃，这边有一个对后，对后的话白方不对，然后这边强迫的对后，这也是关键的一步棋。对，这边这个对后，对关键的一步棋。好，那就是象对马的残局，然后双方都有车，挑开，博后门站一条线。好，这边好站一条线，抓啊，这边抓，他走了 RC5。反抓，各位看到一下反抓，好，这边就冲反抓，你看我抓你象，你抓我车，非常多反抓的，一定要反抓，因为这个开局西西里就是这个模式。对，这边吃的话，吃，好，这个应该不是这样下的。好，这边他走了 GC4，抓，好，你看吃一个兵，这个地方呢关键就赚了一个兵，这边就是看白方可不可以至少吃回来一个兵，或是走反击的棋。好，这边走了，他走了 C3站一条线。这一步棋也很重要，关键跳进去，马上要调到 C4点，好串，抓，跳吃，然后这边进到车兵残局。那这个棋呢，可能不太好了，白方啊，因为可能吃不回来，这个兵。好，那当然黑方下的也是非常好，这边很精准了哈，将然后用你看我把这个兵弃掉，可是我要反抓你另外一个，我还是保持多兵。好，白方
成功了把双车放在第7线哦。七线了，对，这个棋只要一这样子打下去将，不是杀棋就至少是和棋，我就一直啪啪啪啪啪将，一直将到和棋。那这边就这个必须要守，那是关键，不能被吃。所以这个防守也是这个防守是扎实非常重要的棋哈。好，然后这边就对兵，双方对兵。那我不想被动的守，那我就反抓，那就吃，好，就简化到这个车兵残局，然后4个兵对3个兵，但是黑方有1个兵在这个后翼，然后也是通路兵。好，你看白方又把双车放在第7线了，那这边已经没有机会去守了。你们看一下这2个车是没有办法去守的。好，但是黑方的这个选手呢就不去守，他去反抓。好，然后这边这个棋就是都是黑方在这个进攻啊，黑方找主动权的进攻，一直都主动。那只要这个王不要被杀，基本上就不会有问题了。好，有这个格子可以套。虽然他的2个车闯到第8线，对，好，那你看都是这个黑方在将王，他这个将呢是为了要把这个王放在不好的格子。然后就是杀进去看看有没有机会，因为现在你看到的话，只是用2个车在下，吃完这个兵，然后这边有3个通路兵了。好，通路兵大家都知道，这个兵要将来往前冲了，但是但是生变的机会，对，但这个王也会有危险，要是你往前冲，所以他就把你看被将了，又被将了，你看好将逃又将逃再抓，好又过来。然后他这边又要将他，但不会被将死，这个还好。是他可以围绕这3个兵逃命哈对，然后这边我们就把它做一个10强，这个把它包围起来，然后用兵来杀，因为现在时间都是给黑方了。你看将过来，然后总算可以要用到兵了。对，再用车的话没完没了，没办法赢，只能长将。那这边你看用到兵了，那这边的话就将。强迫的过来，今天你要是下错的话，那我又逃了，那你这个又要下很久了。对，局面但是还是黑方，因为黑方永远都是多3个兵，这个改不回来的。好，所以将过来漂亮，将强迫的逼到 G5 点，然后因为有王控制 H6、F6，这个兵保护这个，这个兵保护这个，那 G 跑到 G4。最后的 final touch 是杀棋，漂亮的杀棋，对，哇，真的是这盘棋精彩，一环扣一环的，慢慢的把这个白王逼到了一个这个等于是瓮中请金啦，是吧？然后刚才我们岳教练也做了一个非常精彩的分析，所以我目前看到陈永豪选手从前3轮到这一轮打得很精彩，但这4轮他都是还是没有给对方太大的机会，他都没有危险，目前还没有到危险。真的比起来，这4盘棋里面，可能这盘棋威胁度比较大，因为对方把2个车闯到第7线了。但其他的来讲，目前他下的还都非常不错，好，所以进入到准确度都很高。我们这个公开组的这个精彩的对弈比起前面哇，看到真的是已经打到后面杀到。都已经没有大棋了，几乎都是2个车在讨这个颜面的状况。好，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还有更多精彩的智慧杯赛事。
男生厕所啊，男生厕所里面的那一间啊，水是不能冲的，所以麻烦你不要用那个里面其中那个厕所啊，它水是不能冲的，有贴那个纸要把它贴起来，麻烦不要把它撕开，不要进去，那个水是能冲的，所以上的东西啊是没办法用，它上面的水冲掉是水是没办法用的，所以里面还有114年词汇杯全国西洋竞技比较赛，现在的时间是下午的1点50分哦。但选手们要进入到第5轮的赛事了。前一个我们在公开组看到了陈永豪跟这个淡江帮的吴德峰，哇，双方是打到了这个双狙的残局哦，不断的在追杀双方的国王。啊，最后陈永豪靠着时间跟做那个局请君入瓮。最后精彩了获胜，是不需要没有变，不需要变到皇后，然后就杀起了。那所以呢，他现在继续要坐在我们的这个转播桌，然后他要来进行跟他对弈的选手是来自台北大学的杨越。这场比赛陈永豪执白方，杨越执黑方。好，双方握手。哎，那我要反过来，他没有反过来，那我反过来，没关系，那我反过来。好，14、15，马 F3，马 C6，好，总算第5轮我们看到开放性的开局了，这个是鼎鼎大名的意大利开局。好，黑方走D6比较少见，因为象被挡住了哈，这个象被动被兵卡住了。D3这边应该D4好一点啊，D4比较凶一点。好，他走D3，对，他的风格可能是想要慢慢下哈。是，刚才快下太快，对，他想慢慢下。对，好，不跟你对象，这个很重要啊。我的策略不跟你这么快交换子，我让你吃我，而我不主动的去吃你。
吃你的话，兵吃回来，嗯，就开一条 F 线将来给黑方的。好，这里所以象退上回来了一个 H6兵，好，H6 呢是为了控制这个 G5点，因为常常的情况下，象或是马，白方的象或是马会跑到这里攻击这个点，所以他走了一个 H6，这样子就阻止白方的象或是马。好，这里再把第二只骑士给复活，跳上来，跳出来，白方先跳出来，对，好，黑方也跳出来，好，所以双方现在都是2位骑士跟一个主教都在外面了，准备要来打仗。各出了3个子。对，我们看看区别在哪里。白方会好一点，这个棋，唯一的区别这边就是黑方的黑格象被卡住。那你看白方的象跟这个黑方这个白方的白格象也是通的，所以这个棋一定是白方好一点哈。好，出象。哎，那边等一下，白方走了象D2哦，好，先走象D2，可能他不想这个马跳下来被抓，我觉得哈，这边，所以要象D2，那象E7。我们看看这边是不是白方会想要藏一位啊？好，没有。马上到D5，第一个对子，第一个对子的棋，我邀请你吃我，你要用哪一个吃？要吃的话呢，只能用象吃，因为你要是用马吃的话，那我就抓双了。看一下，各位，抓双了。哦，看他有没有吃，他吃了，对不对？他吃象吃。好，象吃。那这边象吃跟兵吃有2个，你要保留这个象，我们就用兵吃；你不要保留象，你要去换掉这个，就用象吃，因为你这边在给这个黑方有这个换掉的机会。我相信应该保留子会比较好一点哈，不要那么快的对子，机会会比较多一点。好，他们现在手上各吃掉了对方的一个骑士跟一个主教，马跳回去，感觉这个马不太好，可是这个马跳回去的话，它还是有前途了哈。它有马这个马 D7、马 B D7，然后马 B6或是马 C5的机会，所以这个还可以了。还是做一个变化。对，但是白方稍微好一点了，因为这里这个白方有双向优势，白方可以控制白格跟黑格，对，黑方只有一个黑格象。那这双方个时机点会不会是来做一个入保的时机点？会，可以，但是就是看白方会选择长音位还是短音位。嗯短音位的话很简单，就可以短音位了，对，就可以直接短音位了。长音位的话呢，就是动后把这个后动到1、2，然后就长音位，这个就要看选手的风格了。是因为现在双方的这个4横的是都空的，等于是双方现在短兵相接的情势稍微缓和一点，那看是不是这个时候来做一个意味的回合，是，然后让自己的主堡城堡活化起来。好，差不多。后1、2，对，那很可能白方这里要选择长一位。这个兵黑方可以想办法攻击这想把它处个计划，理掉，对，被卡在那边有点不舒服。有2匹马来抓这个兵，那但是白方还是可以守，他可能必须要走 C4啊，来守这个兵。好，现在还是在开局了哈。那观众什么时候开局会结束呢？那基本上就是你的王只要安全了，然后只要2个车打通了，互相保护，是，那大概开局就 over 了。我们就开局下完了，终局了。终局，对，就是要有计划了，要有策略性的了。这边白方开局快下完了。好，这边杨越思考的时间比较久，我们再等待他一下。最近受到这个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先生来台湾参加 Computex， 然后也宣布他们的总部终于降落在我们的北市科然后也是造成很多的科技啊，还有房地产的这个非常的振奋。
但我们说到近年这个 AI 的发展哦，其实真的是各行各业各领域的。那其实早在西洋棋来说，在1997年的5月，当时 IBM 就已经开发出了一个专门分析西洋棋的超级电脑，叫做深蓝 Deep Blue， 还击败了当时的世界冠军。所以你看，我们西洋棋其实在这个 AI 都还没有问世之前，就已经开始在人机对弈这个题材上哦，有一些思考了。但是刚刚您讲1997那个是 rematch，那个已经是第二个 match。第一个 match 1996，卡斯巴洛夫是4-2赢了电脑深蓝，4-2赢，他们是打6盘，结果隔年的 rematch 是电脑赢3-0比2.5。所以你看电脑的进步速度，对，是那个时候20多年了。对啊，那更别说现在整个 AI， 他们还有把那个 ChatGPT 跟对岸中国大陆的 DeepSeek， 然后做一个西洋棋的对弈啊，然后 DeepSeek 还这个自己钻漏洞，自己创造了说什么国际西洋棋的一个改规则了，对，反正就是还蛮有趣的，也刚好赶上现在的 AI 话题。好，长一位，对，长一位。好，双方都入宝喽，那又精彩了这盘棋。白方等一下就是冲兵，英文叫 Pawn Storm。一直把兵往前冲，打开对方的王，打开对方的局面。那黑方的话，方向大概就是在后翼这边。是这个3个兵迟早等一下要往前冲，这也是唯一的黑方的机会，可以赢这盘棋。这边做了一个 C5的骑士，要抓 B3主教 ，B3主教退。好，B3主教退，他走了，我看他走了马 C5，好，保留这个主教 ，OK， 对，当然。你看，冲了，冲了。好，这2个兵吃还是不吃？白方吃呢，还是让黑方吃白方这个兵？吃了，选择好，我吃。那兵吃回来，哦，不小心把子弄倒了，没关系。对，好，那我们可以看到 B 线半开放了，黑方会有 B 线了。等一下就是有包括后 B6、RB8，然后杀进来了，都可以走这一条通路了。对了，对了，所以你看各位，看看兵跟兵交换重不重要 ？B 线哈，好，打开局面，D4。我把局面整个打开来，那这个打开局面对白方的有利，是因为车对着后，我把2个兵换掉，我把这个象闪开，我就车对着你的皇后，我还抓马，闪马还是兵吃兵？还是要反抓，还是要反抓？你看，对，反抓哦，这个看要不要各换掉一个骑士。是你这个不可以吃哦，这个吃的话我就暂时多一个子了哦，后不能吃，因为还有这匹马。对，那看是吃还是反抓？我们看一下，还没做决定。对，时间黑方还有10分钟，OK， 还有很多时间。继续在思考可能性哈。其实教练通常在教起的时候，怎么来跟选手说打到中间？因为前面开局可能比较多是可以参考大师们的走法，这样就棋盘式的、背谱式的做。但在中间比较可以对，但在中局除了观察之外，你觉得？有什么是可以靠提升？当然，除了天赋之外，就是有什么。当然，这个但不是可能每个都有的，对，那个就是对。这个中局的部分的话，第一个就是我跟选手讲，就是选手说，就是第一个你不要送子，你要先看到了中局，你的计划是什么。像你看这边，你不懂计划没有关系，但是你要先看到，你现在黑方这个马要被吃，那你这个马要怎么处理？我们一步一步的来，因为你毕竟你要想到很深的计划，可能3步啊、5步啊、10步，那个真的是要透过经验，要透过下过好几百盘到几千盘棋，你才会慢慢了解。那
这边的话就是先不要调子，调子就是送子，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子不要太被动，不要太被动。对，决定后撤，好，马撤退后到16，反抓，反抓这个兵。可是我看这边的话，这样子，白方不是多了一个兵吗？这不是多了一个兵吗？兵吃兵不是就多了吗？对，然后低线开了，白方就是想要把低线打开，所以黑方的后也不安全在第8格。所以杨越撤这一个马哦，确实会让自己的兵可能就是对，可能会掉一个牺牲兵，对。陈永豪也在，我相信他也在思考这个。他没有走得很快，对，这个吃了兵吃了，还是这边一定吃了。好，好，逼你的兵吃下去吗？对，逼你的第6兵上来吃，不然马就要掉了。这里精彩了，兵吃下去的话，我就要闪这个象了，马上有可能闪到 H6，马上闪到这里带吃，破坏你的王的兵形，赚一个兵，还有车攻击皇后。好，所以这个棋感觉黑方下错了，掉一个兵了。好，现在看看黑方怎么处理。杨越选手来自国立台北大学。这个杨越选手，我是在推广好几年前，在那个师大的那个推广中，我们那边在推广嘛，做那个台北市的、新北市的台北市的推广，我们在那边认识的。哦，他就跑过来，哎，我会下西洋棋啊，然后我们就大家就认识。你看，对，这步真的出现了，象打的 H6，象打 H6必须要动后。好，后动到 B6，合理的格子位置，将来可以用车来打这个点。好，但是这个那象可能要稍微拉回去一下，可以拉到13吧，反抓后可以拉到13，这个反抓后。我们看一下这里。因为现在你刚刚有在抓后逃开了，现在变成兵要吃了，兵吃象了这里。那当然吃这个象，黑王会有点不安全，但是白方也掉一个子哈，因为毕竟这里黑方还没有掉子，黑方是掉一个兵啊，所以看看这边陈永豪这边他会不会把象拉开？照理讲应该要拉开的，除非他有更强的棋可以走。现在还没有办法直接杀进去，白方这个还没有办法这样杀进去。这匹马是在防 H7的，对对对，急没有用哈，这边根本没有这个很快杀的方法。好，他把象拉到这边可以，你看他可能要消除这匹重要的马，很重要的这个马，消除保护。象打完以后，这里后就有1-4了，因为马不在这边的话，后就有1-4了，后是第3，然后就能杀进去了。所以这个象G5这边是非常好的一步，强的一步棋。是，只不过会被对调的。那你对调的话，那我的马刚好也可以跳上去。跳上去以后，等一下后 H5搭配来攻击这个 H7点。但是这个马还是有它的作用哦，它的防守作用还有，这个棋还不一定。但是子力来讲呢，白方多了一个兵。好，这边就看要不要换掉这里。再给杨越选手一堆时间啊、所以那个6分钟了，那个时候在师大。他说他会下，他会下，然后就因此结缘吗？对对，对，因为我们那边是推广嘛，那他下的水平还算很不错的。好，就是那个时候有跟我下出宝 ，GAB8，好，这里没有杀棋，这边的话就是吃 B2，
王还可以逃，但是肯定这个兵不能被吃的，因为你这个被吃，直接把兵吃回来了。然后黑方现在是主动在攻白王了，所以这个兵要做一个防守，看看怎么样的防守，看看你是动象呢，还是动兵呢，还是怎么样？B2兵现在对，被关键被备受瞄准了。攻击，对。张永豪的 B2兵现在被对方集火哈，在 B 线上有皇后跟城堡两个在做压迫，所以他必须要先解决左下角的这个问题。好，那我这边想讲一下，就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下棋的这个水平重不重要。今天要是我在这盘棋我下了一个这步棋，直播有看到吗？会怎么样？哦，我的慧根还没有办法看到这么后面。好，我把我的王卡死了。你看我这个王，对，只剩下2格可以动嘛，左边这边这对，这两个以可以动。但是你看后跟车在 B 线呢，会发生什么事？啪，杀棋，输了，结束了，就直接被杀了。对，所以你看一步棋下错，整个就毁掉这盘棋了。所以这个要很小心啊。好，他这边白方选择了 B3。好，那我相信这个兵等一下会有派上用场，会来突破，一定的，是必须要的，不然很难破坏掉他这个兵型。对对对，这又是一个 pawn chain， 你看这个连起来的兵型是很强的啊，互相保护。所以您说杨越选手是来自马来西亚，对，马来西亚现在的象棋氛围怎么样？双方互换了一波棋士。对，马来西亚的水平也是在亚洲是算很不错的，不错。对，当然没有在印度跟中国对吃，然后他开车吗？走得好快，等一下，他下了一个先将过来，然后后进来了，哦，突然要威胁2步杀了，这个局面，假如换黑走过来 C3 哈，透过 C3 B2就是杀棋，因为黑方有黑格象哦，那白方这里黑格稍微弱一点，但这个还不是那么关键，因为后有在守住了，这个象只要动开以后就可以守住了。好，但是就看看时间怎么样。黑方压的蛮凶的，那永豪这边远端的骑士跟这个 H1 的主堡有没有办法做更多的事情？因为现在看的话要比速度，这个速度很重要。但是我觉得这个棋应该白方可以把后对掉。今天假如你这2个后拿掉的话，那白方这边机会又多一点，毕竟白方多一个兵这样子。当然啦，有利有弊啦。你把这个后对掉的话，那白方也很难可以攻击这个黑方的王，对，但自己的王也有危险，好，我们看看这边怎么办。选择了，他走后第3，好，一方面是阻止你后进来，另外一方面是瞄准到 H7点，然后这边很重要的一点是，假如你开车的话，抓我的后，那我就吃，然后黑方必须要把后弃回去，因为你这边不能动了，只能垫这样子，然后就再吃，然后白方胜势，因为多一个车。好，后第3这步棋非常好的一步棋，后第3，进攻跟防守兼具的哈，同时都有做到。对，我也不给你机会，我自己也要闯进去。非常，这一步下起来，杨越的思考就要加倍了，因为他可能就像刚才我们岳教练刚才提到的那样子，一波互换之后，这个权衡利弊他要去思考了。对，你看这个棋很有趣，假如我冲兵，我吃，你吃，
我吃，嘿，我要一步杀，但是我先杀。那西洋棋没有说我杀你，你也杀我是平手，没有的。这个当然是谁先杀，对方往死掉，谁就输了。好，所以这边双方都要小心，但是还是白方占优势这边。好，后第三，后第三。那白方这边还没有利用这些兵哦，这些兵还没有利用，利用到的话会更凶猛一点的哈，因为你这个车就开了，哦，但是这里可能黑方也有他的机会，要小心。这个兵迟早等下会来得及的话，没错，黑方这个兵也会冲下来。因为他现在把主教跟皇后下到了左下角的去攻他的王侧了，所以现在的大部分的思考都集中在左下角，右边现在就没有一些心力去管他。是3分钟，对，时间，陈永豪的思考哈，啊，杨越的思考，杨越的思考，对。现在还剩下刚跳完3分30秒，持续在时间在流逝。好，杨越觉得有点困难了，我刚刚看到他的表情了，确实是不好下，不容易，不容易，对。这时候如果动 A7 兵意义不大哈，动这里，这边的话突破对不对？好，那白方看可以怎么做。我可以把马跳进去，反正你不能吃我，你吃我一步杀，你不吃我你逃亡，那我破坏你兵形，我也有机会打进去。好，真的冲 A5了，但是我相信也是对的，就是要试着去破开人家的网，哦，兵跟兵这样子互相对峙。好，看看陈彦豪这边怎么做。好，那就像刚才教练讲的那一个白马在右上角来了，真的跳进去了。好，来，那我现在要威胁吃车，也威胁吃马，消除保护，这个很重要。这个一吃完，破坏兵形以后，将军。兵吃过来，然后白方后就杀进去了。好，看看这边要怎么办。但是白方还是不可以，放轻松这边啊，因为只要黑方一进来这个格子，我就不晓得这个棋要怎么守了。对，所以还是有威胁，还是有威胁在。但现在先杨越思考一下，他的车跟马。不保的问题，这个是什么？那个叫什么？掉以轻心还是什么？是不是？是这个吗？对。哦，成语超差的，对对对。好，面对马跟车被打怎么办？这里不是只是一个正常的换子，我是做一个消除保护哦。这里这步棋打这个还不是最强的哦。不是最强的，你们要讲要得子要多分，好，那你就吃5分的。可是你看这里，要是下这步棋的话，比如说我动一步棋，啊，你看我吃这会怎么样？我将你吃的话，我就一步杀了。所以有的时候并不是靠分数来赢，比如说啊，我吃你5分，跟3分比，吃5分比较好。他决定他牺牲走开了。好，那就也是最好的一步棋，我相信。对，把王平开。好，但是这个时候王整个被打破了。对，你看吃，你看王整个空了。来，只要这个车能上去，这个棋马上赢棋。好，他先将。对，先将一波。先将，然后王去哪里？把王逼到 F8。第7线。好，要一步杀。哦，太精彩了！你看刚刚我讲的，后 C3也要一步杀，但是白方先杀。好，要做个防守了。那这个车很重要，不能走到E7去堵住这个通路，不行。因为后 H8一步杀，直接把自己杀了，自己被闷死了。对，哦，这个自己的车把闷死了。车第7。好，这边摇头了，黑方摇头了，怎么办？这里把皇后撤回来呢？没有，他吃这个，
这里不杀，他后吃这里是守 F7，那兵不能吃，因为被串住，但是我有另外的一步杀，后 H8，杀起，哇，也是攻王攻的很凶对，啊。双方在左下跟右上哦。刚才陈永豪在这个王侧受到威胁的时候，他选择用我觉得刚才的那个马的那一个右上，然后选择去攻杨越的车跟马2选1的那一步，非常的非常关键。对，好，教练帮我们复盘一下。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刚刚这盘棋是一个意大利开局。意大利的话是开放性，然后白方走象 C4啊。好，黑方走 D6，比较稳健一点。这个象照理讲，大部分情况下应该都是把它拉出来的，比较活跃一点了哈。他把它选择这个好 D3，象赢6，第一个对子，好，我不对。好，补后门出子，双方都在出子这边。这个走的或许有一点点稳健，但是他可能白方觉得象1-3的话，很可能就被对方抓一下。那我不想被抓，我想保留我双象，所以我就出到D2，好，出子，好，第一个对子的这个决定要做，马 D5，打还是不打？好，黑方选择象打，兵吃，马跳开，好，后1-2，可以有这个长音位的棋，长音位，好，再来，好，那这个兵迟早会被另外一匹马同时被攻击，所以白方就先从 C4。好，短音位、长音位，好，那我们这个看刺激了。我们白方利用王翼来兵往前冲，黑方的话后翼这边往前冲，好，抓象退，好，突破又一个突破了，吃 D4 打开局面。那打开局面这种情况下呢，只要这步棋一下去，那就掉兵了。他是走了马E6，这步棋就失误了。你看吃。刚刚掉了一个兵了嘛，对不对？掉了这个 H6的兵，好，后走开，好，消除保护，象跑过来要把它打掉，要跟后跟象配合杀 H7点。好，黑方这里呢，各位也要去来攻白方，好，那来象 D2，象 D2我刚刚有讲，象 D 的话就一步被杀了，千万不可以。这个是局面最不好的一步棋，好，我们要试着去走最好的一步棋，而不是走最不好的。好 ，B3， 好，吃，好，大家看一下这里，白方跟黑方的机会谁比较大？这个兵其实很重要，没有这个兵的话，直接白方的2个子已经在秒种 H7了，它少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防守的一个棋，好，一个棋子。好，这边很重要。后 C3， 后B2哦，所以赶快后 D3。一方面不给你进来，另外一方面要打 H7。好 ，GBD8 抓后不行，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啊，吃，把它吃上去，然后黑方的后也会掉。好，所以这边他走了 A5， 白方就马杀进去，这步棋，但是这个一走就没有机会了，是因为白方先攻。你黑方感觉还有一点点棋没有错，可是白方先攻，你看非常的主动，而且他先掉一个兵。你看看白方这边要是掉一个兵，会是什么样的结果？也是一样，但是黑方先掉，所以这边对，然后占得先机啊，先下手为强了。是 GF18 逃开，多一个格子给这个王来逃。那我们就用消除保护，又是消除保护。你看你们听的应该都快腻了吧？会不会？但是这很重要哦。强迫吃将，兵吃，然后将把你逼到底线 F8，然后车闯上去。车闯上去呢，2个重子在D7线威力是非常大的。这边已经有一步杀了，然后这边也是一步杀。好，那黑方走了这步棋，黑方走了后 C4， 防 F7点。因为黑方可能看到啊 F7点你要杀我，那我防 F7点，那这个后是不能被吃的，因为有这个串住。好，大家看到有这个串住，对，吃的话是犯规。是正式比赛里面这样发生的话，直接停中，举手，叫裁判来判犯规1。但是这边呢，因为这个局面太掌握的太好了，2个重子在第7线，而且这个还不是车，这个很重要，我要强调，今天你只是车在第7线的话。那你只能用这个
F7点，还有你跑到 H8，我的王还可以抛过来，可是你今天是后闯进去了，你今天是一个后接近人家王了，后是最厉害的棋子，所以这边就没办法了，一步杀。所以哈，我们也再次恭喜陈永豪选手今天一路5胜啊，对5胜过关斩将哈，我们待会看他可不可以在后面持续维持这样的高水准。好，这个我们的慈惠杯进行到越后面，这个我觉得比赛的张力越来越多了，包含选手们下棋背后的含义啊，还有套路啊，其实听岳教练讲完，真的都是哇想的很多。好，那在现场其实今天的小朋友来参加的人非常多，然后有些小朋友也是那个很多的情绪啦，我觉得很多情况都会发生，所以刚才也有小朋友输了之后蛮难过的在哭哦。但我觉得出来比赛跟真人下棋，跟你平常自己在家玩 chess.com 那种线上的完全不一样，规则都不一样，时间的压力是，然后还有这种像今天有转播镜头等等的，我相信对于小朋友来说都是一个很好的学习跟成长。所以待会小选手妹妹哭完之后呢，还是要打起精神好不好？继续这个在西洋棋的道路上持续的精进。好，我们的这边先休息一下，带这个公开组的转播台来稍微做人员的调度跟整理之后，我们再回到紫薇杯的转播现场，马上回来。
好，今天在礼拜天，在新店的大丰国小进行的慈徽杯哦，随着比赛的进行，我们的时间现在是下午的2:38，马上要来进行的是第6场比赛喽。那在我们的公开组呢，看到的将会是已经5连胜的陈永豪选手，那他下一轮的比赛会对决同样是淡江大学。本届呢，在公开组他们也有6名选手参赛。那稍早陈永豪也对到的一位德丰，也是淡大的。那现在他们淡大帮要派出第2位来对决陈永豪，就是威宇选手。我们待会来看2位选手的对弈表现会是怎么样。好，又要看一个精彩的局面。对，那永豪其实在岳老师这边学习也学了很久，学了大概10年了，10年从大班开始。那怎么看这个选手啊？不管是慢慢的成长，对棋的理解，还是他个人的风格，可以跟我们来观众朋友介绍一下这位选手。陈永豪这位选手，他其实一开始是进步是很快的，蛮有天分的。是，从小小的年龄慢慢看他长大，他就是很多次的冠军。然后10岁的时候就代表台湾出国比赛，然后去年也有参加过很多比赛，然后国际赛在台湾办的，也拿过2、3次的第1名奖金赛。对。刚才从这5轮的比赛看下去，我感觉他的风格很沉稳，很沉稳，不太会有什么很出格的举动，没有一次的那个明显的那种失误被人家可以抓到的。是，目前是没有看到的。非常的扎实，就代表说他私底下一定是，不管是理论教育也好，实战教育都是很扎实的这种经验的累积。是，他很小心啦，对，下棋要很仔细、很小心。是，而且今年也才这个高一而已，他才高一而已，才高一，所以还大有可为这样子。好，那我们准备要进到2位选手的比赛现场，我们来看一下。好，这场比赛陈永豪执黑方，他的对手陈威宇执白方。好，握手了，2位握手了。好，看看陈永豪会不会走他的习惯的。好，法兰西他改了，有一盘棋是走西西里，他这盘棋走了法兰西。刚刚我们有一盘棋也看到法兰西，但是颜色是调过来的。好，走吃开的变化，这个又有意义了，又有意思了。这盘棋，白方这种策略是想要求和的策略，就是说我想简简单单的下这一盘棋，我不想搞太复杂，我把局面都打开来。这个策略的话，其实胜率来讲，黑方还比白方会高一些。好，这个走了稳健了一点，象应该跑到D3的哦，象应该跑到D3比较多哦，这个稳健了一点。好，那马 G17，将来可以跑到G6或是马F5。好，白方做一个短一位，好，短一位一样，这是必须要走的。好，安全先。好，看看白方会不会走 C4， 来给这个黑方稍微一点点的压力。对，还是会稳稳的走 C3。好了，走 C3了。好，稳稳的走 C3。那这个球就丢给黑方了，陈永豪了，让陈永豪有压力，要想办法赢这盘棋了。那这个棋初值来讲的话，至少是均等，黑方。没有一点点问题了，没有一点问题，一点问题都没了。好。我们看王毅哦，这个王毅有3个兵，这个黑方也有3个兵，后羿4个打4个哦，所以完全均等，英文就叫 symmetrical 哦 ，symmetrical 完全均等的兵型。还有子力，所以我们讲求和。好，马 F5， 第一个换子，动象还是退象，还是保护这个象？这个我们要看一下。这个黑方可以加强打这个象，攻击这个象。G18跟马配合来打这个象，换掉，然后占一个这个双向优势。好，我们看看。看看白方会怎么做这里。好，选择上骑士。
好，看看要不要打，换掉。其实不打的话，将来也是还是有机会把它吃掉的。将来还是有机会把它吃，因为它没有退路了。好，打掉，选择打掉，要打，对，打掉，兵只能吃上来。好 ，F 线开了，但是这个兵会是一个小弱点，会是一个弱点，直接开车就有机会攻击了。F 线开了，半开放线给白方，但是这匹马可能需要调整一下。对，现在这个马需要调整一下，再靠前一点，威力会比较够哈。因为这边的话，暂时是被对方的兵卡住。好，他先开车，先手来抓这个兵，非常积极的抢攻局先抓这个兵。对，你不守我就吃。大家有没有发觉，目前我们讲解棋，就是每一步棋，双方其实下棋都要有目的的，都要有目标。我不能乱走一步，乱走一步的话是很危险的，尤其是你对高手。每一步棋我都要想办法去威胁你什么。就算我不能马上赢你，但是我也要慢慢的折磨你，慢慢的压你，是这样子局面慢慢变好，你才有机会赢。对。在这64个格子里面哦，这个各种棋路千变万化，然后怎么样去做这个局哈，哇，真的是有时候看起来数不清的哈。对，可能变化太多了。多了。如果麒麟像我一样还没有那么深厚的观众朋友，可能看完还要理解一下子才能理解。这步棋是什么？我想了解。选择了这步棋是什么？我真的很想了解。对，因为他不守这个兵，他不守这个兵，吃不吃？这个吃不吃，你就看对方有准备什么。对方是准备陷阱吗？没有陷阱的话就吃下去。这边其实没有陷阱，对，因为我打下去以后，你闪象没有带将，我还可以把你车换掉，所以这边已经白方扫兵了。好，他吃，然后跳马，马跳，好，抓车，那这个车可能就稍微退回来就好。因为这边是3分，吃5分，啊，你不能去做防守啊，你做防守的话当然不划算，就又掉了2分，所以这边就把车后退是后退就好了，后退就好。但是后退哪里他就在考虑了，这3个，主要是这个3个。我是说，包括有这个格子，是因为它可以怎么样？可以把车走凶一点，然后反攻对方。但是稳的话，应该是把它拉回来了哈，拉回来是比较稳一点了哦。因为白捡了一个兵了，等于对，已经白赚一个兵了。好，选择拉回来，拉回来，对，这是最保险的一步棋，不会有任何的差错。象D3吗？调整这个象吗？然后就一个对车的可能吗？我们看看，还是说先不对子？可是白方的子其实也不太好哦，白方的这匹马需要调整，这个车也是暂时被象被挡住了，对，要调整。那黑方你看，黑方这个象动都不用动，它已经是有一点往这个黑方的这个白方的这个方向，它左侧是畅通的。好了，你看象D3，真的象还是要先把它移开。好吧，那这里邀请要不要来做一个换车的动作？换掉，还是我比如说出一个象，然后串住，然后让你吃车的情况下，我后吃回去，这个应该是都可以的。这个
要不要换局？现对在，陈友豪在思考。对手陈伟宇来自这里淡江大学。这边的话应该不是那么关键啦，反正你不要掉子掉兵就好。看看是车打车还是出白格象，因为这个子为什么我讲白格象？为什么不出？为什么不讲不出后？要出后不行，出后的话就啪啊，白方就赢了。对，所以不行。所以为什么我讲要出这个象？哦，要出这个象，出象还是动车？我觉得以我这样看下来，他应该会出象比较多，因为他偏沉稳。是对，如果是 Mauricio 可能就互换，他喜欢。但是这里还好，这里不是到那么关键，对，不是到那么关键。我们看一下永豪在思考，现在时间上还是蛮好吃了 ，OK，吃了，那后吃吧。马吃会有点奇怪，因为马往后走，对，所以用后吃啊，顺便把后抽出来，可以控制这一条线。现在该出象了吧？因为你出后的话你被人家啪下来，变成这样的棋了，哎，怎么会突然这个白后闯进来了，闯到这个第8线了？是，所以这边的话就是出子，好，出象串马。这个棋有一个战术，但是目前是没有的，还好，就是象打兵将，王吃过来，散马带将。但是这里第一个没有任何子可以吃这个象，第二个你就算马散到 G5 格，我也可以后吃，所以这边没有战术，这个没有战术。他动后，他走后，对，好，后 F6这边可以吗？我在想。好，不要忘记这个局面现在是黑方多一个兵。但是你说这个棋黑方是不是完全赢定？可能还不是完全赢定，不是，因为还有5个子5个子跟5个子对打的情况下，不能说完全赢定。兵型来讲的话，白方黑方都 OK。没有孤兵，没有叠兵，这个很重要。那双方的王都很安全，没错。目前，但是黑方的优势就是多一个兵，而且还有双向优势。是，今天讲了好多次双向优势，尤其是那个G4象卡在那个位置，真的不太舒服。不太舒服。对，就是看陈伟有没有什么办法去给他逼一下，对，除了动这一个 H3，迟早要对。好，那这边他走了后D7，但是后D7虽然在保护这个象，而且可以把车打开呢，我相信 H3走的话，这个象应该还是要退的，还是要退的。你不可以弃，这个补偿是不够的，不够的。你这样等于是弃一个子，你看5个子打4个子了。5个子打4个子，然后这个打不进去，你看有双马保护，还有后，所以这边不能弃子。你再怎么凶，这边不能弃子，你这个是等于送子啊，弃子弃错了，我们就讲把这个子不小心送掉了。好，陈伟宇在思考。但应该大概率还是上 H3了，还是 H3是一个，还有马E3，马E3抓象抓兵，可能会逼着这个象拉回来保护这个兵也有可能，我在想，对，看看会不会走这个马E3这步棋，还是 H3。当然也有其他的选项西洋棋不是被框住不是说只有1、2个选择可以走，有些局面是很多。就是你 use your creativity， 对，用你的创造力用你的想象力这样子，对，这个车开过来也可以。好，自然的一步棋 H3 抓象。好，那现在要不要换子？象换马，刚刚我有讲过，象吃兵是完全不对的，这个时候弃是不对的。刚才陈友豪选择车互换，那现在又一个
象换马的选择，看他要不要。我们来这个3个选择吧。对，要打马换调子，因为我多个兵，我想简化，还是我退到这边，将来以后还是可以吃，对，保留还是我跟你暂作保留。对，还是我跟你对调你的白鸽象，毕竟你的唯一的象，是往我的方向嘛，往我这个王的方向嘛，所以我也有一个这步棋，可以把你换掉，这样子，看看是不是这个3步。当然也有第4步了，你真的要讲的话，那就把象老老实实的拉回来，保留战力，对，不做任何的这步换棋稍微稳一点，对，但是也没有说不可以啦，对，至少局面不要变得不好了哈。时间好，9分钟、8分钟，对，都还算 OK， 对。陈永豪现在时间上大概小落后1分钟。今天要下7场，其实对于脑力跟体力也都是考验哦。考验很大的考验，尤其是吃完中餐以后，我有时候吃得太饱可能会累，想睡觉。我有时候自己在 chess.com 下的时候，下个几盘，前面可能观察力都还够，然后下到后面，可能注意力没有集中，常常会犯一些低级失误。对，是难免的啦。我们都是人类嘛，我们是人嘛，都还是会犯失误的啦。我都跟学生讲，我们犯失误是正常，但是你不要每次犯同样的失误，每次稍微改进一些，就是在进步。这一定是策略上的问题。对，因为哪一步其实都可以。对，看他自己要不要对峙。代表他很谨慎啊，因为其实没错，他不是冲动的。他这边因为时间来讲7分钟，没有强迫他要赶快去做决定。他今天要是1分钟，那可能就不一样了，他可能就会走他马上直觉的一步棋。他这边的话，选择还蛮多的。好，等待永豪在思考的同时，跟观众朋友介绍一下西洋棋的起源哦。最早可以追溯到公元的6世纪，那也是发展在现今印度北部的吉多王朝。它的前身是古印度的象棋，音译叫做小图伦卡，对。然后也是随着这个军事行动啊、帝国征战啊融合，而进而传入到波斯啦、阿拉伯啦、欧洲等地啊，然后逐步演化成现代的西洋棋哦。像之前的皇后，她是可以走斜的2步而已，不是像现在可以走那么远。对，几百年以前，皇后是走斜的2步而已。最早的西洋棋比赛可以追溯到16世纪，在1886年，他做出选择了，做一个对子的对子。好，那这个子没有根啊，没有指的没有根的意思，就是说这个象现在要被吃了，没有人保护它，所以白方换白方了，在这里也不是很关键，你也可以吃，你也可以保护它啊，这个还不是算很关键的局面。我们讲很关键的局面的话，就是那种怎么讲，就是看到一个局面的话，我们知道你很可能会犯错，那我们感觉你会犯错，你这盘棋你就输掉了，那个时候我们就觉得是很关键。这边的话还不是，对，互换，然后把皇后给调度出去，这样白方应该要对，黑皇后现在也站到了中心位置哦，他的攻击范围就很大了。对，白方我这边感觉他会开车。哦，没有，好，那他就是马跳出来抓后，对，抓后也可以。等一下再开车，那这个白方这个车先占一条通线。对。要不要象打马这里？象打马，然后换黑方先占一条线。这个蛮有意思的。今天要是我把后退开了，比如说，不管是哪里退开安全的地方，那白方就先占一条线，然后黑方是没有办法去跟他对调这个子的，因为这个车没有根啊，这个车没有被保护。不然的话，我就是直接的先把你换掉，然后占一条线。但是你这里要是这样下的话，会有这个可能。哦，掉一个兵喽。是。
白方把一个兵吃回来喽。而且马又被威胁哈，对，所以就看这一条一的他吃了，通路他吃了，吃好，这个兵备受威胁怎么样？好，他走了后D7，回去守这个兵，对，守一下回去守这个兵这个兵，对。好，那这边微雨应该会把城堡应该开上来哈，对，占据开到一的通道，一线，对，对这正常的一步棋。还有一步就是马E5这步棋，往前跳，攻击后还有攻击马，逼着你做一个防守。看你是把后走开，或是要把它对掉。比如说马E5，然后你吃，那我看是要用兵吃，还是要用后吃？是对，哦，都有可能。这个也是一个蛮好的选择。这个马E5也是一步，而且同时又可以保持这个一通道自己的更多的棋子在上面做掩护。对，但是这个变化要是发生的话，我就先走G1把，我又占了一条一线了，因为我先手抓你的后。哦，他跳马了，真的跳马哈。这边就吃吧，这里，应该不需要考虑太多，因为你威胁我的马，威胁我的后，那我就简单的吃掉。对。这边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黑方这盘棋目前是没有压力的，只是说不会有输的可能，因为它就是多一个兵的压力。我今天看到陈永豪的局面，好多盘棋都是先多一个兵，他都比较没有压力。好，因为没有人下棋会想要少一个兵嘛，对不对？对啊，但你少了，你就比较想要追嘛。好，那这边是不是开车直接抓？这步棋应该可以下得很快，开车抓。好，后去哪里 ？F4还是 G3？可是 F4的话，刚好有 G14。好，后 G3不会被抓，至少好。退的比较深一点。后 G3，后背有靠山。好。C6这步棋我不知道需不需要走，因为你不走 C6的话，好，他先占一条线 ，OK， 那后先不要离开。好，先不要离开，不要这个被攻击。但是这个后E7这步棋呢，有威胁要强迫的把后对掉。当你多兵的情况下，你倒是可以考虑对子，就是我们所谓讲的简化。对，这个棋可以简化。你少一个我们同等的战力，我们就帮棋盘的可能性再减少一点。是，对。就像足球，11个打10个，慢慢简化，简化，简化，就永远都多一个。是。多一个总比少一个好，对。这个有后E3这步棋。哇，他选择再持续把后，他走后 F2 的后这样的话也是把后对掉啊。我换一个颜色，各位来黄色。好 ，G6，对，先开一个，他这个是这步棋是先开一个这个后门，但是这个后门呢，它不是一般的 H6哦，它是走 G6。好，然后王走这边，好 ，C6，对 ，C6 保护这个兵不在这个 C7的斜线。好，它整个对掉了，好，这个策略是完全不对的。当你多兵的情况下，我就是要对子，结果这边突然是白方还主动跟黑方对峙，那这个棋应该已经是胜势了。那这样的局面呢，就需要变后了。我们会看多一个后出来了。这盘棋第一场要变后了，你不变后你赢不了。但是变后不会有难度，因为你就是多一个兵，到时候简化更多，到时候就是多一个兵。好，现在那个积极，双方都在把自己的王往前推哈。这盘棋也是残局，你看这边就下得很快了。因为很明显，大家都知道计划是什么了。黑方更明显了，就是保持多一个兵，然后让这个王不能离开3打2这边啊。这边我们讲3打2，好，3个对2个兵，一定会冲出来一个通路兵。好，这边要小心而已。好，吃，然后冲。好，他吃了也可以，吃，然后上王，是保这个。对，
刚刚冲也可以，吃也可以。好，他王 B 需要后退。好，那王再上去，慢慢的就压，慢慢的推，慢慢的压，亦步亦趋这样去保这对个对，这边居这条线的兵哈。是，然后这边大家发觉已经没有子了，这是第一盘棋，今天我们看到了第6盘，今天看到第一盘棋没有任何的子了，只有王跟兵。那这时候变后就是必须要的，是对。那这个局面一定多兵嘛，所以变后其实不是很难，除非黑方犯很明显的错，对，比如说逼和啊，或是不小心把兵送掉啊，除非是这样。尤其是右边，你看是这个对称兵型，整个就完卡住了，完全对称，对，你看完全4打4啊。对，哇，所以微宇刚才的那个邀请互换有不对，一那个是点冲动不对的。哦对对对对，刚刚是局面不好，但是这个局面是不好，可是保留居后跟居后打少一个兵，还有一点点希望。对，可是刚刚他主动把子对掉，那少一个兵就简化过不行了。对对对对对，说得好。好，他现在好，你看一直在后退了，那白方方就你看就上去了，上去不管哪里都可以。那陈彦豪选择走这里，是因为他要控制这个格子。你看一下这个格子，这个格子，因为这个是要变后的格子。对，你看，他要想办法控制这个格子。那白方一定会阻挡嘛，对不对？但是因为黑方多一个兵，所以黑方到时候等招会比白方多，永远都会有多一步的棋，黑方可以走，白方不会有那步棋。对，这就是关键。你看差一个兵，感觉好像没有什怎么样，可是一被简化逮到机会，这个棋就没办法了。就是关键了。对。到最后面呢，这个王可能没有更好的格子可以动了，所以这些兵就要开始冲了。那黑方不怕，黑方好，你看他先去把这个位置给他先卡住，好，那这边就你看，先把所有的等招都卡死，你看一下哦。好，快卡死了，其实两方这个兵冲的好快，你看我先冲一个，我让白方的最后一个步棋，好，那这个王一上去就赢了，好，这就赢了，直接就赢了。因为100%这里马上就变后出来了，你把这个格子整个让给多兵的那一方黑方，好，认输了，对，没有看到变后，但是马上要变后了，对，好，他们在讨论棋，你看一下，这是非常棒的一个 behavior 一个举动，他们下完棋再稍微简单的讨论一下，你看没看到他在讲，对，他可能在讲说为什么刚刚要把车对掉啊，还可以撑一下啊，这样子，对，好。这个镜头不错，这个不错。我们看一下他们在讲什么。不过因为微宇戴了口罩，所以也不知道读不了他的唇形。是。对，不过我觉得这蛮好，就是下完之后啊，因为大家能走到这个第6 round， 我相信都是在这个组别里面的佼佼者了哈。是。对，所以输跟赢都只是一个过程，在你要怎么在这个过程中学习到一些东西，我觉得是蛮好的。对。好，这场比赛我们看到了这个开局，然后双方是谨慎保守的在做一些简化，但是其中微宇那一步比较对，突然把2个子全部换掉，没错，那就让这个埋下了这一场败，一下就多一个兵就。好，我们还是请岳教练帮我们做一下赛后的复盘。好，来，那我们刚刚看这盘棋是走法兰西防御，刚刚前几轮我们有看到法兰西，但是陈永豪是走白，人家是走法兰西对付陈永豪。那这盘棋陈永豪是走法兰西，对方选择一个对立，就是对立的这个兵，就是 exchange variation。这样子的话，其实胜率的话，黑方已经马上跟白方已经拉平了，已经马上就追平了。照理讲，白方应该会占一点优势的，不管走什么开局，因为白方先走第一步。但是这个变化已经让黑方追平了。好，那这边就双方就出子啦。好，这步棋有点稳健，应该要走向第3，向第3稍微凶一点。好，继续出马，短一位，这是大家必须要的。C3稳稳的，好，出马，出象。好，这边第一个我往前跳，我是要对掉你这个象。好，那这边的话，刀倒是可以考虑抓一下后啊，或是保啊，或是保这个。可能不要用兵吃哈，他这边就直接让他用兵吃了。好，那我们就吃掉。那这个就是一个小弱点了，这个可能必须要白方花时间来防这个兵。结果这边我不了解的是被吃了。
很快的这个兵白就被对吃掉，白色白白被吃对掉。我还以为一开始会有什么陷阱的棋，吃了这个兵，然后它可以散开来，看散哪里，然后可以反吃什么，但对这边完结果全没有。没有对，那这个我们就讲白白的掉兵了哈。好，那这边继续退回去是为了要抓这个马，还算合理哈。那个这边就退，车就推到底线。好，再来向第3调整，然后这边又对调，对调，在这边出象，对，出象出子嘛，因为这个还是在开局。好，这个2个粽子都还没有出。好，他走后 F2 保护，后 D7，第一个后拉到这个跟这个白个象一起斜线保护，还要把这个1-8的格腾出来给这个车，因为你虽然后可能会在1-8，但是你后1-8的情况不是最好的，容易被人家抓。对，容易被人家低分的抓你高分的，然后你这个车也没有作用，现在暂时被兵卡住，所以这边他就走了后 D7，好棋 H3，好这边像 F5去只简单的我就是把你对后调撤一下，就对调，对吃回来，好这边他也可以开一个车啊，先占一条线，你看到没有？可以先占一条线，先阻止黑方占这个车1-8这条线，那他抓，啊，那崇永豪这边可能想说，那我要主动占一条线，那我就吃，然后这个兵，啊，这个兵现在还是要守一下的，因为你现在占一条线时间不对，那我就白送了。对你这一送回来就棋，哦，这个棋又差不多了，又困难了，要赢了哈，所以这边吃，然后再后D7回去防守。这边的话，除了马1-5之外，也可以走。也可以选择这个。为什么？你说。对，没关系，可以讲，没事没事，对。为什么G1是好棋？因为要是我很急的去跟你对，错了，犯错了，你看，吃回来了，局面一样了，又有机会了，哦，局面一样了，至少这个兵的数量是一样的，好。好，他走马1-5，那我们就换掉。你看简化嘛，对不对？我多兵嘛。好，然后没有，他是用后吃。好，不好意思。然后开车抓后退回去。他退G3，然后我占一条1线。后 F2，其实后 F2也没有太好，因为我这个也是没有阻止换后。不好意思，好，然后往 F1，好，这边呢马上就是犯一个大失误。这盘棋这样子看的话，可能最致命就在这边，应该黑方会赢，但是你看我讲应该多兵嘛，这一步下去一定输，直接讲一定输。你简化嘛，你都已经少了，你还简化，那这边就轻松了，吃，然后这边就是兵要冲变后，3打2一定可以多一个后，你看，然后就演变成刚才我们最后的情况对，你看就冲就好，对，这边的话冲的话，虽然也是可以，但是这个王要怎么进去，这个要注意了。哦，我刚刚说冲可以，可是你这边变成就要绕过来了，然后要突破这边了，或许比较慢。那这边多兵简化，你看上去，他只有退，对，再冲，你看，一直上去走王就好。这些兵都可以不要冲，先卡位。我要卡这个位置，这个格子，是因为这个是要变后的格子。我抢到这个，我就马上赢变后。好，那这边你看卡死了，然后你一让。我一冲就倒王了，因为我就连续3步，1、2、3，你阻挡不了，我就变后了。没错，因为后方有王在保。对。那你这边你说动兵呢？那我也动兵。对啊，完全的没有对棋可以动称格局。了。对，完全没有棋可以动了。你一冲我就吃，然后这边又要变后了，你看完全没办法了。对，冲这个的话，那我这2个都可以吃。OK。所以这盘棋关键就是刚才那条1啦，对，刚刚那个可能就是应该对调的。微宇上来的时间点还是偏慢，加上这个主动邀请
永豪来做这个换子的动作，有点简化过头了。但我觉得下完棋两位棋手有做一些交流，相信对双方都是一个提升。是，对。好，观众朋友，看完这个精彩的第6轮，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呢，就会是我们公开组今天的最后一轮第7轮的较量。我们再继续看看选手会有哪一些精彩，然后背后呢意义深大的这些 move。我们马上再回到紫薇杯的转播现场。
好，礼拜天的比赛慈惠杯在下午的3点30分，我们即将进行到公开组，今天也是其他组别第7轮最终的较量了。那我们今天这样一路看下来，是蛮精彩的棋路。那在公开组这边呢，我们待会要来进行第7轮较量的，就会是已经是6连胜的陈永豪，然后要来对上他的对手是洪少轩。对，两位选手教练都还蛮熟悉的。对，好。进入到比赛，陈永豪又出怪招了，是 B3，对，上了一个马前兵啊，哈，15，象 B2，好，马 C6，等一下。对，把那个整个关掉。好，少轩现在是出马 C6，然后紧接着出了一个后前兵。好，来，不好意思。好，那白方这边走了E3，黑方 D6是吧？对，然后主教 B5，对，上到 B5，没错。象 D7，因为这边被刚刚串住，所以我们解串这个象串马，所以解串象 D7，然后马跳 F6，马好，马 F3 先马，然后再马 F6。这个开局呢 ，B3 叫 Larsen，Ninzovic Larsen， 这也是个很厉害的一个选手。大概1960几年、1960几年、1970几年的时候，世界也是排名很前面的。是，对，好。这边马 F6，白方 H3 A6，象1-2，象1-2退，他不想这么快放弃他的双象，他不想象打马，他想保留双象。所以退这个动作也是很重要的，不是说人家抓你就一定要硬吃啦。对，好，这边换黑象E7，好，出象，白方走 C4，控制一点这个中心了啊，赚一点的这个空间呐。好，这边。大家看到黑方的这个双象稍微被动一些，没错，他们的外侧路线都被挡住了，对，被挡住了，各走一步而已。那白方将来除了短音位之外，往安全之外，白方可以突破走D4。这步棋迟早也会走的，D4。这边选择了上边线的 A5 兵 ，A5。好，他 A3，为什么要 A3 呢？要是假如 A4，黑方走 B4这步棋，我卡住 A 线，但是我这个冲起来，因为你这边不冲 A3的话，这步有可能会发生这步棋，然后看我是吃开你还是往前冲等等的啊。白方走 A3。这里我看 A3，他把马跳到 A7 是不是？对，跳 A7。好 ，A7，白方也跳了马，跳 C3。C3 好，出马。C3马。OK， 这个有一点早啊，这个黑方的马已经跳到 A7 旁边一点了哈，我不知道这步好不好，那我们只能看看黑方有什么计划哈。好，他要突破后翼，对，这个很明显的要冲 B5啊，这步棋按照计划去做的话，按照逻辑去走这盘棋的话，黑方要走 B5，所以刚刚把马跳那位置要保 B5这条线哈，对， ，B5 这一格，因为冲起来 B5以后，黑方有象，还有马，还有车可以
控制这个 B5是啊，所以这个计划还是对黑白来讲还是可以，还是有可能会实现的哈。那白方要是要阻止这个计划的话，那就是 A4，因为这个 A4这步棋还用2个兵看死这个点，就暂时冲不起来了。那黑方假如还是要冲的话，那就是要 C6，兵 C6，然后再走 B5，再准备这个突破点这个。好，那我们看看白方会选择什么策程序略？都还在布阵，目前还没有出现任何一个吃子的情况，还在等待短兵相接的一刻。然后双方的王都还没有决定要放哪里。当然黑方已经失去这个长营卫的机会了，因为他的那个后羿的这个车动过了，没错。对。白方的话，两方右边、左边这个长短营卫都还有机会，对。好，后选择 C2的位置，这非常有弹性的一步棋。对，王毅、后羿这个长营卫、短营卫都还有可能。但是我是觉得可能还是会短营卫比较安全一点，短营卫好，因为你看黑方刚刚已经在准备这个B5了，是你这边要是你长营卫的话，那黑方很高兴的就冲起来，没错，想把线打开，对，把线路都打开，而且换到短边，把2个车都集中在左边哦，跟对方把这个纵火力集中在左边，但王躲在右边是蛮安全的，蛮安全的，对，大家都知道王是最重要的啊。王死了，什么都没了。好，看一下邵轩怎么思考。因为今天的比赛的赛制是15分钟加3秒，对，时间是算比较紧凑，比较快哈，时间比较紧。那因为我们国际赛的话，其实常常我们走完一步，选手都会站起来，然后走一圈绕一绕，这个是绝对是可以的。对，你只要下完你那一步，你站起来看看别人，可以可能抓一些灵感啊，或是可以搞不好参考一些其他的局面，这些都有可能的。其实都是允许的。对。好，冲起来了，冲了一个长兵哦 ，B 兵冲到了 B5兵，好，这边就要做 C4兵做表态了。吃还是不吃？对，双方可能会在 B5这个点做一波互换哦，因为现在马啊，然后还有黑的城堡也都在锁定这个点。我们看看吃会有什么？吃的话，马吃。对。假如马在吃的话，对，它还有象吃。对。象在吃的话，车吃，会变成这样的局面。开了一些啊。没错，所以他刚就在算，他主动邀请了。这是一个变化。那还有一个变化呢，就是我不理你。白方，比如说短营卫，好，那换黑方做选择了。要兵吃兵，还是要压下来，都有可能。你看，比如说我压下来，比如说吃，哦，赚了一个子，可是我也吃，可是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看一看这个局面是不是白方多了一个兵，我们要不要数一下，看看，还是象吃这边看情况哈，象吃，看一下，1、2、3、4、5、6、7。1、2、3、4、5、6，对，多一个兵哈。好，所以双方也都在精算哈，来吃了。好，选择还是吃，那会很多交换哦。会有很多交换哦。吃，马吃吧。对，把不好的马先对掉啊。吃，然后马再吃。然后象只能吃，这边象要不要吃这里？好，有象在吃，双方互换了一波马跟象，这个刚刚我都预测到了，对，都已经再下来吃。那我们看到这个交换，白方黑方得到了什么？得到了什么？好，冲D4兵，冲D4，打开局面，双方的王都
还在中心。是哇，但这步棋是一个先手是抓，因为你看马 F3还有 BB2，同时在攻击15点，也就是说我下一步要是我吃你，你吃回来，我的马或是我的象还可以赚一个兵。对，所以我们今天看到陈永豪这位选手今天好多盘棋都是多一个兵，然后后面就开始赢了。所以这边呢很关键。对，黑方要注意一下。邵轩现在应该在算哦，看如果吃吗？刚换完还是 B 线，然后如果再继续在这个 D 线做交换的话，最后对他有没有利啊？对，他决定好压下对来，压下来不给好。吃。那局面又要被封住了，局面要被封死了中心。马 D2 要是反抓的话，黑方就是压 D5。然后我们再来看看这盘棋，没错，D5，对，一定马上 D5，D5，好，你看中心就封死了，这又变成有一点封闭性的棋了。是，对，好，马上开车，我反抓你这个兵，守不守？不守的话，我就赚你这个兵。那反抓各位是没有用的哦，因为 B3的点被马 D2 看住，这个 D2的马保护这个兵了，所以好，我们看看这个要怎么守这个兵。G 不可以拉回去哦，不可以拉回去哦。哦，他出主教，上到哦，他用象去守住第6格。这边有个后将哦，值不值得考虑？这个后将还是不好，没有后将还好，后将没有很强，吃不到这里，因为它有后 D7，好，还有后 D7，然后 GA8将，只能垫后，好，没有办法占优势，白方明显的优势没有办法哦。好，象 D6。好，那我就先把你的 B5的车先抓走，去哪里呢？好 ，B7 退回 B7。是不是失误了？哇，是不是一个很大的失误？这里 G 不可以走 B7的 ，G 这边呢要走 B8好一点，因为你 B7。第一个，你的车没有跟啊，没有跟就危险了。第二个，你给我这个将，那这个应该就是将抽车了。直接这个出现了一个将军抽车了。好，他用后去挡，那马上就把后吃掉。哇，后把车吃掉了。哇，好了，王安全了，但是掉一个子，是掉一个子，有点伤。对，直接再把后对掉吧，最简单这里。这边又开始采用对子的这个策略了。我简化嘛，反正我多子我就给你简化，对，我不用想那么多了，那么复杂了。现在邵轩吃掉永豪是一个兵、一个主教、一个骑士，而永豪吃掉的是一个兵、一个主教、一个骑士，再加一个城堡。是，再加一个城堡。对，多一个大子啊。端午节粽子应该吃蛮多的，吃太多的话容易胖，可是肯定要吃的，好，这里是换白，对不对？好，白方有什么策略呢？这边白方不是在想要赢，白方是在想要怎么赢，因为你看已经多了一个车了，真的多太多了。对，有一点黑方就是有一点刚刚不小心就是看错了，可能没有看到有抽，对，那是心态有点慌了哈。大多退一格就没事，多退一格没有意思。白方局面还是好，但是双方都还是有机会。对，送子就很难。对，刚刚推到那个 B7真的是蛮关键的一个失误。主要是那个王没有不安全，刚刚一将就是抽。你今天要是黑王已经安全了，白方就不会有那个将，他没有那个将就抽不到那个车了。所以也因为少掉了一个城堡，现在邵轩的思考都比较被动之外哦，也会
比较虚一点哈，因为你毕竟少了一枚大将可以用。你看陈彦豪选手这边多稳重，这边你看一下，他虽然多一个车，可是他不急的去走棋，因为你这边要是去走这个的话，他把后走开的话，你看白方还没有办法立刻再得子，还没有办法。好，他用这步棋，那这步棋有什么好处呢？跟我刚刚讲的后 C6，这步棋是除了对后之外，我威胁你这个兵，我多一个这个 A5的兵可以攻击，然后他的 A4兵就等于是 free 了哈，待会就可以傻傻往前冲， A5的兵点对对。只不过这边要是吃，然后车 B8呢，这怎么办？可以转一个兵回来吗？黑方可不可以转这个兵回来？这个兵，但是黑方绝对也不想对后，对，因为你都掉子了，你还想简化，那棋比较没有机会了哈。好，看他怎么走。好，他不对，对，没问题，也是对的。好，那白方的马还有这个主教，还有这个车，还是需要稍微调整一下的啊，因为他们过不来啊，过不来。所以这个棋其实虽然多子，可是白方还是要想办法。看他采用什么方法？这个象其实蛮强的哦，这个象守 C7 点，然后攻击这个 H2啊，这个格子对。这时候如果上个G4去逼皇后表态，有没有会是个好选择吗？可以是可以，但是黑方的话就是想要白方往前冲兵，往前冲兵的话，更多格子露出来了。可以是可以，因为你这边是要带抓后，对，但是很多的格子也露出来，我觉得是不需要的。但是你说这个棋突然这一步棋黑方就赢了，也没有，黑方没有赢，黑方还是在输，是他的局面没有办法变太多，可是冲的话还是会有点小风险的，对。所以他选择退后了。好，这边 F5。他退后拉回来，拉回来，然后后 G5。G2兵要不要守？我有一个很有趣的变化，王D1后吃，然后开过来，然后突然这个后好像被抓死了。这个计划帅不帅？这个计划，我把王走过来，你吃的话我逃，可是这边换黑走了，所以黑方一定会把后逃到安全的地方嘛。好 ，G3。G3的话，这步棋给黑方气，反正黑方已经少子了。那你再气的话，你为了要得这个兵，可是你这个也弱了，然后你又一个子换2个兵，所以也是不值得，所以还是不能气，还是不能气。现在有这样的防守深耕哦，确实让陈永豪在右边这3支兵的往前推是很舒服的，对不对？他们互相深耕这样保。但是白方的象马还有车暂时还没有到，蛮被动的，他们现在就没有出动为了多那些子弹，这个是蛮被动的哈。当然局面还是赢的局面啦，但是还是要想办法。把子放调整一下，因为比较卡，对，比较卡，确实，因为你不卡的话，感觉好像还没办法赢。好，他抓这个兵是出到了 B8，想抓一个 B3，是，马，这个马已经在守住了，等一下就是有一个象 B4串住，然后可以赚了这个兵，但问题是你这个兵也掉了哦。
好，他走什么呢？他走了，哦，他走向 C3，对，他走向 C3。好，阻止他 BB4，然后我也要威胁吃这个兵。吃这个兵以后呢，我们就会有一个通路兵出现了。这个就是通路兵了。对，通路兵的话，观众要是不知道的话，通路兵就是那个兵可以一直往前冲，那对方是没有兵可以阻挡的。没错，用纸来挡的话，你就消都耗还是叫通路兵，是用兵阻挡，你就是没有通路兵。没有兵可以阻挡你，那个兵一直往前冲到底，那个叫通路兵。是。带着钢盔往前冲哈，对，因为不怕被你必须要牺牲的。出子下来，防止他生变。是，你这样就被动的被消耗一个人去看守他。是，用重子啊，用高分的来守一个小兵。但是那个兵越来越厉害了，因为你越往前冲，越接近皇后。是，所以这盘棋现在确实对黑方的少轩来讲比较头痛一点。少子之外哦，对，又有一个通路兵的威胁哦，上了一个这步棋这步棋整个这个这个白方的黑格象也开了，这个要不要考虑吃啊？换了，吃了，开了，你看这一步棋。整个把象打开了，换子就好了。对，这个就是白方想要的，简单的换子。好，那因为这个黑象被抓，所以可能要吃一下吧，要把它吃回去。现在计算权衡利弊哈，吃完之后，待会等一下 B3兵也会被威胁到。但是我假如这匹马永远不动，你只有一个车来攻击我，那你永远是吃不到的。对，没错，你必须要有多的火力来攻击我一些。看起来这个 B3兵感觉上是有一点点弱了哈，但是你怎么讲，没有其他的子来攻击，那我就放着，所以你永远吃不到。对，反正放着不痛不痒嘛，对不对？哎，结果他没有吃哦。他选择主调上了对1-5，那个兵就在了，你看往前冲了。对，哇，现在带着钢盔往前冲。好，这里上去做一个阻挡威胁。他吃了，吃，这样对不对？好。好，去抓兵。哎，没有，这边换白哦，白方短一位了，然后去抓兵，抓这个跟抓这个，这要稍微注意一下哦。你，不好意思。那 C6兵被吃是一回事，但 H3兵又是另外一回事哦。你看，比如说我走这个，吃完以后，马跳进来，后在 H3，马跳到 G4，嘣，杀棋，黑方赢了这盘棋，所以还是要注意一下。居然这两个兵其中一个要被吃，那他就要去选择哪一个被吃比较问题不大的。对，不能说两个我都要守，我两个我都要。所以看一下哈，这个弃兵就会蛮重要的了。虽然目前盘面上的优势，好，他把王子走上来是最好的一步棋。好，吃了，那又在简化了，吃好，扣 B5去对 ，OK， 然后有一个底线的问题，现在。底线的问题，你要是后 C2抓马，当然这里我不可以走，因为有马控制1-8，可是我 B8怎么办？这要杀棋了。好，所以这边几乎又强迫黑方要对后，不然就要防守。好，那这里的话就直接把后对调喽，不然的话就是赚这个。兵好，他把后对调，那不对调的话，那这个马就整个被动。好，他选择马被动，
那就开车吧，走2步棋就再简化了。马上车开到通线，那我们刚刚今天一直在讲车要站通线。开进去，这样对于好，黑方的底线通线。对，那这个兵跟这个后有没有机会 F3至少将一个军呢？其实答案是没有的，因为马一直留在这边做一个很重要的防守。好，他补一个后门，然后对杀到底线来挑战黑方的底线。只能守，好，只能来这里。好，看他要不要简化啊？这边弃半子啊，5分换3分，然后强迫的全部对调。留一颗马就能赢棋了，比如说马 B1、马 C3，这个兵可能就掉了。好，我们看看他要怎么做。对，到了这个喜闻乐见对于白子来讲，如果现在互换的话，他是非常完全可以接受的。好，他调整马，他不急，他不急。那这个计划呢？这里 B1、C3、B5，然后C7，第3个子来打这匹马。好，黑方冲了，冲兵，冲兵。这边其实已经可以弃掉了，对，弃掉了，简化了，然后又赚一个兵，只能吃，一波互换，吃，然后往下来。好，我马跳上去抓你这个兵。逼得你可能要防一下，倒王了，对，倒王了。好，那我们今天恭喜陈永豪7轮全胜连胜，对，来自智仁高中的这个同学有着10年的下棋经验，也是在跟着我们的岳教练学习。对于他今天这样一路走来，我感觉7场比赛当然遇到的这个选手状况是不太一样，但除了好像跟吴德峰的那一场打得比较惊心动魄，对一点之外其他其实都掌握得非常好，对他都维持大概一个兵，对，然后或者是后面的一个情况。好，我们再请岳教练帮我们讲评这个第7轮的较量。好，那我们这盘棋呢，开始是 B3这个是 Larsen 开局比较从侧翼一开始就是把象放在这个斜线他不是用平常的 traditional， 没错，不是走中线哈，对，平常的正规的这个中间的他走这好，那这边 BB2抓兵，那这个兵要防守，马 C6， 好 E3， 因为一个象开了，那我另外一个象也要开，好 D6， 好我 BB5， 象 D7 保护出子。出马，但这个只是出子啦，没有到进攻到这个1-5兵，因为这个兵是守住，在后面有生根，对，出子很重要。好，出马 H3， 这个 H3是控制这个点 G4 点，马 G4 象 G4就完全不给这个被封住了，对，不给黑方下。好 HA6， 好，这边第一个决定打马还是不打马？照理讲的话，不要打，因为你这边的话，要是打的话，变成你在让这个白方的象变强了，把他的路线畅通了哈。对，所以这个就退回来。好，出象，好，冲 A5， 好 A3， 这一步 A3 完全是因为黑方走了 A5， 我准备你 A4 我就 B4， 我不给你再往前冲，让你压我或是吃开。你 A4 的话，我就整个 B4， 我卡住，我得更多空间。好，来 A3， 好，他马 A7 这一招比较奇怪一点把马跳到旁边，然后但是黑方有黑方的计划，他是想要走 GB8， 然后突破 B5。好，出马 RB8， 后 C2， 大家都在调整子出子了，这才是都还没有短兵相接的状况。对，就是还在开局的部分。好 ，B5 突破。好，那这边陈永豪想了一想，就吃开，全部换掉。这是我们今天这场局的第一个大换子啊。对，因为这是强迫的，好多子会换掉。你看，兵第一个兵过来，马过来，象，然后吃回来。好，那白方这边有一个D4突破点冲了D4以后得了更多空间，然后威胁到这个1-5兵，好，黑方压下来，马 D2， 然后 D5， 好。感觉这个马的位置没有很好，象的位置没有很好，但是这个局面呢，
白方其实还是很坚固的哈，嗯白方这个棋也不会有什么大问题。好，来，只是暂时不好而已，慢慢可以打开局面。好，开车威胁。好 ，RB7。好，不是，他是走象 D6，他是用象来保护这个 C7。好，A4 抓车。好，这边犯这个严重的失误，这盘棋输赢就是在这一步。这一步是第几步呢？是第18步哦。第17步其实哈，第17、18步对。A4 以后，他把车走到 B7。对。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出现一个将抽局，被将军，然后被抽掉这个局了。所以这边要下的话，就是局 B8 退到底。B8。对。OK， 我可以给你将没问题啊。你将的话，我就垫，看看你要不要。对，我跟你换，因为我现在没有扫子的情况下，我这个棋绝对是 OK 的。没错。甚至王吃都可以，是没有危险。因为你看，这3个子其实没有很厉害，远得很。这没有很厉害，都没有 scope， 都没有这个格子可以走。那这个象防得很厉害，攻的也很厉害，因为光这个象让你，就算你有机会将来叠车，你也打不进去。是。好，但是没有想到，就是少退了一格就产生在这个关键，大概这盘棋就已经不行了。对，因为你这个 B7就很明显的 check 垫后，然后就被吃掉了。所以他其实退的时候，他还想保留一些攻击力，不要退的那么深，但就出现了这个关键的失误。对，他可能是想说这个车需要保护这个兵吧，我在想。可是他 overlook 啊，就是他没有看到有将抽。那其实象光这个象其实对这个兵就已经产生这个就是防的已经够足了哈。好，来，然后垫，好吃短云位，好后 C6，他用后 C 的方法不是，他是用后 B5的方法。对后，然后吃那个兵。对，好，他把后闪开，那我们就把后拉回来。因为这个后其实怎么讲，在这个后翼已经没有什么，顶多就是你吃这个兵，绝对是可以的哈。但是陈永豪可能这边选择稳一点啦，反正我多子我不要硬跟你拼啦，我就直接把它拉回来，保护我的王，我不急啊，我不用急。好，抓这个 G2兵，然后。G3不给你吃的哈，当然你说可不可以走这个棋？你走这个棋可以啊，那我抓你哦，然后你反抓我，我就砰下来了，一点点反击的机会了，我赚了一个兵。好，他没有这样下，他走了 G3，哦，他走了 G3，稳住了，好，然后反抓，GB8的道理就是要吃这个兵，但是这边的话我。有马在保，对，有马在保护，对，好，冲 C5，这 C5不好，整个把这个白方的黑个象整个打开来了，哈，吃，你看，然后他还对，那这个兵就厉害了啊，这通路兵了，3步棋就要变厚了，好，那我就冲，然后这边吃，然后短云位，好，黑方看到这步棋抓双，但这时候掉车其实已经很难了啦，这是我刚刚讲的，除非陈永豪要犯这种很离谱的失误，对，被吃这个重要的兵，还让马跳进来，然后被人家杀就输掉，多一个情况下输掉，所以这边就防守重要的就好。你的重要的是什么？是你的王，所以我们就把王上去，这个兵我不管你，我给你吃，我多马我不怕。好，对方赚这个兵，吃，赶快再跟你对，然后有一个底线的问题哈。黑方有个底线的问题，他没有补这个后门，他没有补哦，所以防守这边其实也犯了一些，可是这边很难了，因为你要是把后对调的话，那我这个兵你看我在3步啊，对，我在3步、一样是通路兵的状况，你要是走这边的话，守我这个，那我就再开局啊，去底线杀，不然就是跑到第7线去抓你的马，没有办法了哈，所以各位。下棋呢，第一件事情就是不要少子，子不可以少。对，你跟人家一样多没有关系，很难赢，慢慢下都没有问题。但是你少一个子，真的是让人家比较轻松了哈。好，他这边不想跟他对，好，那我就 check。那他一样嘛，黑方哦，不想对嘛，他就是用马去保。好，那要怎么加强火力呢？开车闯到第8线。对。直接挑战他的底线，对他把冲 G6 补后门，
闯下去，好，2个要打1个了，那只能用第2个保护，不然那个马又掉了，而且这个不止掉马，这种情况一发生的话，又是将抽后，所以我只能靠近，然后这边他就调整到这个路线，你看这个马有这个路线1、2、3、4，对，准备再用一个发动了子来打这个，好，那黑方冲了这里，好，那这边的话，因为又赚了1个兵，你看这个弃掉，吃都是强迫的，吃再吃，好，那这个又是一个同路兵，好，所以这边就大概就没办法，局面就已是定了哈。所以其实的几波的换子方面呢，这个永豪啊，其实他都不畏惧跟对手来做交换，并且是取得了一个正面的结果。好，那我们也恭喜这位陈永豪选手，来自智仁高中，在我们本届的慈惠杯获得了公开组这个7连胜的状况第1名哦，非常的恭喜他。好，那我们再请岳教练讲一下对于今年这个慈惠杯的表现吧，不管是报名人数也好，还是选手的水准也好，您看到比较欣慰的地方？好，我们虽然今天是看这个直播公开组，看到一位选手，大杀，对，算还蛮轻松的赢这个7盘棋。是我们虽然没有看到其他的组，但是我相信其他组一定是非常激烈。对，所以我们比赛的话，大家要是重视，到时候看一下成绩每一组的话，我相信到最后一轮都有可能1、2、3、4、5名。赢1盘棋我就冠军，输1盘棋我可能第5、第6名，名次都在很后面。那我相信，每一年我们办的比赛，大家的实力越来越竞争，大家的这个欲望来要进步，因为看到输棋嘛，我会难过嘛。就像今天我们看到小朋友对小妹妹哭了，我问了他，他说不是裁判的问题，我是因为我自己输的问题。好，那我就给他拍拍手，鼓励他。是，我们下次再来前进，再来比，我们不要放弃。对，所以我觉得今天大家都非常的棒哈。我们把一个比赛要办完的很完整，要感谢大家，感谢家长。那我们等一下稍微我们就来颁奖哈，我们来颁奖。那现在还没有完全结束啊，现在还有一些比赛，对，其余还在持续收尾了。对，那我们再请岳教练分享一下，那对于之后的这个国手选拔，还是说对于今年跟未来我们台湾在西洋棋的推广跟整个圈子有什么样的期许呢？好。那我们办那么多比赛的话，就是想要发扬光大了，就是把这个棋越多人参加，因为毕竟这个棋已经是在世界上已经有好几百年的历史，我们台湾是刚刚起步这样。那我们已经有国手了，我们已经有国手一直每一年都在派出国比赛，然后跟其他的国家交流。这样子会让我们台湾的世界排名也越来越高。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我记得好像我们排名是130几名，我没有记错的话。那现在我们直接已经在世界上的中间了。对，200个国家里面，我们已经在100名了。我们已经在大概中间了。对，我看到每一个选手从小到大，我认识的积分大概赚了好几百，大家都是在很认真的，所以我就看了就很开心。那当然推广的话都是大家一起啦，不可能是一个单位啊，或是一个人啊这样子。对，好，觉得拍拍手给我们台湾的这个，给这个台湾的这个政府也一直都 support 我们。对，我们也希望不止慈惠杯哦，更多的这些基层杯赛呢，西洋棋的杯赛都能够持续在台湾持续的这个扎根跟茁壮，未来培养更多的优秀棋士，然后我们能够走上国际哦，让世界看到台湾。好，今天再次非常感谢中华民国西洋棋协会的 A 级教练。我们的岳教练带来精彩的讲评，相信让我还有这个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都了解棋手背后的这些下子的思考跟他们的逻辑是什么。大家都花了很多功夫哦，真的看得出来。好，那感谢观众朋友您今天周日的加入。那我是董敬豪，仅代表这个台亚卫星转播团队呢，感谢你的收看。那我们的转播工作在这边要告一段落，但也告知你呢，待会在主播台收播之后呢，我们还会有颁奖典礼。感谢你的话呢，请您持续锁定，我们下次再会，拜拜。谢谢，来。
组第6名张浩月。那我。喂，第4名邱宇璇。好，第3名许可欣。第2名郑宇浩，这边。好，第1名廖玉凯。来，往那边。好，其他小朋友再一起来，再照团体照。我干脆。中年级组。
为需要那个奖杯的盒子，可以到讲台的左手边去拿哦。需要拿盒子的奖杯的盒子，哦，从码那个码进去。小高年级第6名张祥义。
好，冠军高中组王佑生。高手对不对？像我这还是，就我好像，没有其他的，这种没有钱。等一下。翘掉啊！我真的今天翘掉。你知道有 next。对对。顺序。对，是就加起来。就算了，在我看来就算了。你水杯也不错，圣杯，这我今天晚上吃。但是我捐给圣经真理研究社，他们应该也是当圣杯。他们看起来更有传统。真的不要给圣杯。很好，他们会唱圣杯。圣牌嘛，他们是社团，就唱家传的。我今天晚上要练。为什么看？本来是团体赛，陈琦他们3个要拿冠军，然后我们去现场把奖杯给下来，现场用颁完。他跟那个国演还有。冠军第4名许哲。他现在都越来越好，现在自己都打球了。以前是在长得问许，都许问啊，对，以前都变，现在都变好了。可以。当圣杯传播基督教的事情。好。第5名王雨欣。对，就可以，没有就可以把 PG 放上去，真的只能放上去。还有奖杯的，那个包包也放不下。第6名 Tristan Murray。他走了，过一轮走。过一轮对不对？过一轮。好。他直接放地来了。还有呢？好，团体来这边。第1名啊，顺序来。好。来。要过去吗？那过去2步，对。再过去1步，好 ，OK， 可以。好 ，OK， 你们加合适啊。没办法，大是吧？家长组第6名
王国燕。好，第4名郑海宇。大哥。第3名林建队。第2名连奇迹。冠军王孝如。好，来，过来这边。
组了，公开组留言。 留言，来这边。喂，公开组第5名在不在？哦，请问一下。来，第5名。刚刚说第5名吗？刚刚哦，名是那个高旭玉有在吗？哦，好，等一下。好，第6名。好，没有第6名。OK， 第6名来，第6名来。我没有名单，我没有名单。高世玉人。第5名，刘。好，等一下。好，第4名杨月。第4名的有吗？好，第3名，吴德峰。好，第2名 Darwin from Philippines。菲律宾的第2名。过去点点。OK。好，恭喜公开组冠军陈永豪、全胜。来这边，来，Good photo。